苏姑娘，夫人小姐们的尺寸这是都量完了？是啊，都量好了。三爷，您别急，慢点。前面不远处走来一行人，江南王，大禹朝唯一的异姓王爷，整个江南都归他管，手握重兵，是实打实的实权派。苏角角赶紧和身边的下人们一起低头行礼。猛然一阵风吹来，他戴着的帷帽骤然刮走了。苏角角心里骂一声卧槽，赶紧去找。抬头的瞬间，和宋池那双幽深的眸子对上，苏角角吓得浑身一抖，赶紧低眉垂眼。宋池脚步一顿，接着便带着人匆匆走过，任谁都没注意，男人的瞳孔有一丝紧缩。张妈妈捡起来帷帽，递给苏角角：“苏姑娘，你为啥一直戴个帷帽？”后面的话骤然消失，张妈妈呆呆看着苏角角的脸，整个人都傻了。苏角角赶紧戴上帷帽，她就知道这张脸太惹事。她一个普通商户女，长成这么祸国殃民，在古代可不算什么好事。谢谢张妈妈，我先告辞了。我的亲娘哎，都是鼻子眼，怎么人家能长成那样？苏角角从角门出了王府，她的丫鬟可乐赶紧扶着她上了马车。小姐累不累？还行，就是中途帷帽掉了，脸被江南王看到了。啊，江南王没表示什么吧？那倒没有，连停都没停。人家是坐拥江南的大官，什么美人没见过，应该不会对我有什么想法。那就好，那就好。太太昨天还念叨着要尽快把小姐嫁出去呢。我听说啊，江南王不近女色，杀人如麻，都26岁了，后院连个侍妾通房都没有。他不会喜欢男人吧？听说早年间打仗时伤了根骨，会不会不能人道了？所以说啊，人无完人，可惜了。小姐，明天还去济世堂吗？去，为什么不去？明天继续调戏我家小林大夫。你真喜欢小林大夫？成婚何时？小林大夫本人性格温柔细致，还答应过他此生不纳妾。在古代能找个这种专一的男人也算很不错了。以后他做生意挣钱，他家小林大夫从医救人，不缺钱花，不挺好的吗？苏角角刚回家没一会儿，门房就来找他，说是江南王府有人找。可乐陪着苏角角走到二门外。张妈妈可是有事？大夫人请姑娘明日再去一趟王府。苏角角一头雾水，为何？今儿个有落下没量尺寸的。苏角角想着明天去见小林大夫，迟疑了一下。那这样，明天我让店长亲自过去。那不好的，大夫人吩咐了，须得姑娘亲自过去。苏角角觉得有点奇怪，可也不好得罪江南王府。那成，明天我一定去。次日，苏角角就坐着马车去了江南王府。张妈妈早就等候在那里，带着苏角角向里面走。张妈妈，今天是谁量啊？姑娘去了就知道了。来到望云阁，张妈妈不能再进去了，由里面的小厮领着苏角角往深处走。苏角角看着周边精致的景观，有点惴惴不安。昨天好似没来过这里啊。苏角角走进了屋子，厅里静悄悄的。苏角角慢慢走进里面，当看清里面时，惊得顿时站住。大大的书桌前，一个男人正伏案写着什么。我去，怎么有个男人啊？肯定是走错地方了。苏角角连忙转身向外走。站住！苏角角揪着心，缓缓转过身，尽量让语气显得很无辜。对不住，我走错地方了。他沉沉地问来者何人，像是在审问犯人。我是金旅阁的老板苏角角，大夫人让我过来给府上测量秋装尺寸，大概是小厮带错了路吧，误入了这里。三两句话就将他自己摘得一干二净。你可知我是谁？您是王爷？既然知道我是王爷，为何还敢戴着面巾？苏角角一愣，这才想到见到贵人，他戴着面巾视为不敬，赶紧摘下去面巾。请王爷恕罪，民女忘了。宋池定定地看着苏角角的那张脸，难怪昨天戴帷帽，今天戴面巾，长成这样。苏角角半晌没听到动静，诧异地抬头看去，发现宋池一直在盯着自己，只能硬着头皮说：王爷，民女还要去给人测量尺寸，先告退了。你过来啊！需要测量尺寸的人就是本王。什么？可是我只给妇孺测量尺寸啊！给男人测量的人另外有男裁缝。宋池站起来，走过书桌，慢慢走到苏角角近前。量。苏角角也不敢多说，赶紧打开工具袋，取出来软尺，开始给宋池测量尺寸。量胸为时，两臂几乎抱住他，因为距离太近，他的呼吸，他的木檀香都扑在他的脸上。屋里很静，却有一股热乎乎的暧昧缠绕在两人身上。量腰为时，宋池突然向前半步，苏角角没防备，重心向后歪，宋池豁然伸出一只手臂搂住他的腰，苏角角的脸撞在了男人坚硬的胸膛上。哇靠，古代社死。
苏角角赶紧向后撤了几步。民女无状，请王爷恕罪。宋池没吭声，苏角角撑不住，悄悄抬眼对上男人沉沉的黑眸。还不继续量？接着量。苏角角赶紧测量，唯恐被这个清冷的男人给治了罪，手忙脚乱测量完，小鼻子上都攒了一层汗。王爷，测量完了，民女告退。苏角角拎着工具袋就走，突然手腕被人扯住，他吓得转头去看，宋池悠悠地看着他，将什么东西放在了苏角角的小手里。量得不错。苏角角低头看了看自己的手，里面赫然是一个金元宝。谢王爷。拿着宋池的赏赐，苏角角走出书房，狠狠喘了口气，像是放出笼的小鸟。妈呀，刚才在屋里面对着那个阴沉冷酷的男人，他几乎要吓尿了，浑浑噩噩出了王府。哇，王爷这么大方啊，金元宝哎，这有几两啊？看着苏角角皱着一张脸，小姐，你怎么了？不开心吗？这第6感觉得不太妙。那你用第7感呗。苏角角懒得搭理可乐，掏出小铜镜照了照自己的那张脸。你说说，非长成这么好看干什么呀？就不能普通点吗？小姐，你有点凡尔赛好不？虽然他一直不太懂凡尔赛到底是啥，反正小姐经常说主仆2人硬拉强拽，好容易将爱工作的小林大夫带去了醉霄楼2楼单间。可乐，你为什么叫这个名字？小姐当初给了3个名字让我选。哪3个？可乐、薯条、汉堡，我只能选可乐。林清源被他的回答一噎，苏角角摘下面巾。林清源抬起头来看着我。林清源抬脸看着女孩，面对着那张勾魂摄魄的脸，他的心跳加快。林清源，你喜欢我吗？林清源缓缓点点头。你跟你家里说了吗？咱俩成婚的事。说了，家里都同意。那行，明天你就来提亲，我们尽快成亲。啊？为什么这么着急？不是说好了半年后再提亲吗？你要是不同意，我就嫁给别人去。林清源吓了一跳，明明知道他是在唬人，还是急得冒了汗。行，都听你的，明天就去你家提亲。早点娶了我，早点给你亲亲抱抱。林清源被他勾得胸膛发热，耳朵都羞红了。你又逗我。而苏角角淡淡的笑容里沉淀着一丝丝忧虑。其实对于林清源，他也说不上有多么喜欢，只能说是当前结合各方面的条件，作为夫婿，林清源最为合适。回到家里，苏角角关上门，将今天在王府的事情简单说给了爹娘。虽然王爷没说几句话，可我心里总是不踏实。苏角角的娘陈氏一直没什么主见，凡事都听闺女的。海儿，你做得对，你这张脸太过招摇，还是尽快和小林大夫成婚才安生。苏角角的爹叫苏东阳，长相英俊，就是性格比较弱势，胆子很小，动不动就掉眼泪。此刻听了母女2人的谈话，眼泪啪嗒啪嗒掉了下来。王爷要是真有歹心，那可怎么办呀？我可怜的角角啊！爹娘，事情没到那一步，王爷其实并没有什么特别的表现，我只不过是防患未然。明天林清源提了亲，事情也就定下来了。屋门被人一脚踹开。娘，有吃的吗？滚出去！苏角角默默挠了挠头，这家人是妥妥的重女轻男呢。1日，苏角角照例先去金缕阁，将手头的买卖都先处理一遍。可乐呼哧大喘的跑了进来。香姐，有人找。苏角角以为是林清源，觉得那个呆子不去他家里提亲，怎么先跑来找他？不是都说好了吗？嘀咕的话还没说完，笑容先僵住。进来的不是林清源，而是衣着华丽的2个管事妈妈。史妈妈看到苏角角那张浅笑的面容时，乖乖，竟有如此绝美的女子，难怪主子会。是张妈妈，您怎么有空造访？可乐，给2位贵客上茶。苏姑娘，这位是我们王府大夫人跟前伺候的史妈妈。大夫人是江南王宋池的大嫂，现在总管王府的钟会，在后院那算是大权在握。苏角角一愣，心底有股莫名的不祥闪过。见过史妈妈，快请坐。苏姑娘，我奉大夫人的吩咐前来给姑娘道喜了。苏角角维持笑容，没吭声。大夫人看上姑娘兰心蕙质，想让姑娘进府伺候3爷，聘姑娘为王爷的贵妾。哎呀，我就说姑娘是个有福之人呐！恭喜姑娘要进府成为主子了。苏角角嘴角又抽了抽，听听人家2个家奴的语气，感情她成了宋池的小妾，还是他攀了高枝占了大便宜，还是他的荣幸了？哎呀，
要说起来，咱们王爷那可真是人中龙凤，身居高位这些年呐，一直洁身自爱，身边连个伺候的丫头通房都没有。姑娘进了府，那就是王爷跟前的独一个儿。要么说姑娘是有大福气的人呢。我们小姐已经……可乐的话被苏角角及时拦住了。两位妈妈，这确实是小女子的荣幸，请回禀大夫人，请府里明日去我家商议此事。两位妈妈得到了想要的答案，都心满意足地离开了。小姐，你怎么答应了他们呀？我在打时间差。什么是时间差呀？你不用懂，现在你赶紧去找林清源，盯着他，尽快去家里提亲，马上把婚事给我定下来。我这就去。苏角角深吸口气，暂时稳住王府。等到明天，他已经和林清源定下了婚事，看王府那边还能怎么办？江南王府不远处的总督府里，宋池正在看着折子，他的近身随从江回在门口探头探脑的，一时间不敢进。宋池耳聪目明，已经第一时间察觉到了外面的情况。江回躬身进来。王爷，怎么样了？大夫人跟前的史妈妈已经复命了，说是苏姑娘十分乐意进府，让明天府里派人去她家里商议。宋池眸光一闪，一贯冷漠沉静的脸上闪过一丝很浅的笑意。倒是识时务啊！他在做什么？应该还在金缕阁。宋池缓缓站了起来，走，出去逛逛。王爷该不会一逛就逛到金缕阁去吧？苏角角本来急着返回家里，赶紧把亲事定下来，可不巧店里来了大客户，还是素来不睦的姑嫂两人，都看中了同一匹布料，有钱不赚，苏角角能难受死。他赶紧走到姑嫂两人中间，二位夫人可真是有眼光啊，看上的是本店最畅销的新款呢。我先看上的。依着二位的气质，这款料子和款式虽然不错，却还是有点配不上二位了。不等姑嫂两人说话，苏角角拉着一个往里面走。夫人您的绒子艳丽，配着鸦青色更显高贵，再配上世上独一无二的款式，保准让世人都羡慕死。独一份儿的款式花样，谁都没有见过，穿上身啊，绝对是让人眼前一亮，错过了可就再也没有了。就定这个吧，夫人。那语气那用语就相当于某佳琪买它一样的具有蛊惑性。撺掇的那个夫人立马定下了这个新款，价钱更高。另一位又被苏角角带去另一块布匹那里，用同样的方法卖出去另外一款花样。姑嫂二人最终交了钱，都满意而归。门外站着的宋池眼眸越发幽深，薄唇微勾，而他身边的江回简直可以说是目瞪口呆了。他们爷桥上的这位苏姑娘巧舌如簧，骗死人不偿命啊！苏角角一转身，赫然对上了宋池那双漆黑的眼眸。王爷，您怎么会来这儿？随意走走。江回听着主子瞎扯，禁不住浑身抖了抖。这样啊，那您就随意再走走吧。宋池心道，这女人难道不知道请她进去坐坐吗？江回接收到主子一抹凌厉的视线，主子出来这会子了，您渴不渴？接着不等苏角角表态，苏姑娘，楼上有没有雅间？快给王爷备茶。江南王府的人都这么自以为是吗？无奈之下，只能带着宋池去了2楼雅间。宋池清冷着一张俊脸，定定地看着苏角角烹茶，粗陋茶水，请王爷包涵。喜欢绿茶、白茶？绿茶。去把刚刚进贡的2罐雨前龙井送过来。江回连忙跑了出去。苏角角脸皮抖了抖，有钱人呐，出手真是大方。苏角角心里计算着，林清源那边提亲差不多搞定了，视线飘忽，根本没注意对面的男人。会尽快接你进府，莫急。他哪只眼看出来他急了？不会亏待你的家人。苏角角干巴巴的敷衍。嫁进王府可开心？这问题如果如实回答，估计没得活路。况且苏角角唯恐宋池发现林清源那一桩，今天务必要稳住他，稳住王府。他只能装出来一副女儿家的娇羞模样。王爷仪表堂堂，身份金贵，能伺候王爷是我几辈子修来的福分。殊不知他本就艳绝的五官，再配上这副春心萌动的表情，谁看了都几乎要疯狂。宋池手指捻了捻，喉结动了动。有我在，不会有人欺负你。目前最欺负我的人就是王爷你好吧，还好意思说这话。江回跑得飞快，将2罐龙井送了过来，那装茶叶的罐子上都镶嵌着红宝石，可见茶叶多么值钱。苏角角心底盘算着，回头要不要偷偷把罐子上的红宝石抠下来卖钱，却不防备宋池何时站在了他的身侧，有力的臂膀一把将他捞起来，拥进他坚实的怀里。苏角角被唬得不轻，用力去推挡在他的胸前。哎呀，
王爷。宋池白皙的手指捏起苏角角的下巴，他那双深不可测的双眸直直的和他对视，俊脸一点点迫近，凉凉的薄唇轻轻贴在了女孩的唇上。苏角角那才从震惊之中醒过来，被电得一个哆嗦，刚要用力挣扎，男人却先放开了他，用手安抚性的摸了摸他的脑袋。安心等着迎你入府。苏角角想骂人的话堪堪忍住，宋池翩翩而去，徒留苏角角站在原地跺脚，用手背狠狠擦拭着嘴唇。谁说宋池不近女色洁身自爱的？简直胡扯嘛！这搂搂抱抱又亲亲的小动作，他玩的挺顺手啊。苏角角收拾了一下头发，赶紧马不停蹄地赶回了家里宅子。进门比平时的步速都快上几分。小林大夫来了吗？来了，现在还在家里。苏角快速进了正屋，看到林清源正和他爹娘喝茶聊天呢。看到他回来了，林清源马上站起来，怎么样了？放心吧，媒人刚走，换了更贴，也下了聘书。苏角角要求一切从简，婚事越快越好。你去西厢房看看，小林大夫送了很多礼品。只是苏角角现在根本没有心思考虑这些细节，脑子里映出宋池那双强势的眸子，就觉得七上八下的。他搓着手，似乎瞬间下了决心。林清源，今晚咱俩就洞房。啥？洞房？今晚？你疯了？可是还没……哎呀，别管那些劳师子的流程了，咱俩一步到位，今晚就滚床单圆房。他就不信了，等他和别的男人生米煮成熟饭，宋池还能再要他这个残花败柳？林清源从震惊中缓过来，看着面前美得惊人的女孩，联想到他所说的洞房，顿时脸颊通红。不行，我不同意，哪有你这样的？一个女孩子家恨嫁急成这样，还要不要脸皮了？我的娇娇啊，你是想气死爹娘啊？小林大夫再好，晚几天洞房能死人吗？几个人正为动不洞房争吵的不可开交时，林清源被一个急病号给叫走了。苏东阳用手抹着泪珠子，刚要哭诉，江南王今天找过我。王爷找你干什么呀？让我做他的妾，明天来下聘。明天？乔丹那副阵势对我是势在必得。哎呦，可怎么办呢？江南王想要个人，谁还能挡得住啊？我的娇娇啊，这可怎么办呢？所以我刚才说今晚就和林清源圆房。宋池那么骄傲的一个人，绝对不会惦记一个被破了身子的女人。陈氏素来听闺女的话，立刻从角落里提了一卷绳子。娘，你干嘛去啊？我给你把小林大夫绑回来，今晚必须洞房。王府望云阁寝殿里，穿着中衣的宋池手拿一本书，拧着眉头看着，看了好半晌，一页都没翻，心有点浮躁，脑子里总是跳出来那个女孩活泼伶俐的眉眼。他修身养性这么些年，自认为自制力很强，可自从见了苏角角之后，就有点刹不住的意思。江回，外面的江回吓了一跳，赶紧进来。王爷，西院收拾好了吗？基本上收拾好了。那姑娘年纪小，喜欢奇巧的玩意儿，从司库里找些名贵珍玩摆到西院里。好嘞，明天就去办。楼兰的羊毛地毯，西海的夜明珠，还有几套公皂头面，那珊瑚手串也都送过去。江回退出去，抬头望了望天上的弯月，觉得有点诡异。他家王爷竟然突然懂得疼女人了。这晚的苏家也是鸡飞狗跳，听说姐姐要和小林大夫圆房，苏全兴奋不已，一边啃着黄瓜，一边躲在姐姐的厢房窗户下面偷听。陈氏和苏东阳发现了这小子，陈氏一把揪住苏全的耳朵，扯着他往旁边走。臭小子，你不安生去睡觉，鬼鬼祟祟干什么呢？哎呦，娘哎，松手，我不听了还不行吗？终于将苏全赶回他的房间。闺女这么急匆匆的圆房，真是可怜，也不知道她今晚好不好过。哎呀，林清源是个大夫，应该知道照顾女子第一次。哎，我们好容易养大的闺女，就这么轻松让人给拱了。孩的娘，要不咱也听听里面动静，万一……混账东西，哪有老子偷听自己闺女墙角的？滚回屋去！东厢房里，林清源坐在椅子上，如坐针毡，看着忙着铺床的女孩，他的心砰砰乱跳，不断的给自己鼓劲儿。他今晚一定要好好表现，让角角满意。苏角角将被褥放在暖榻上，今晚你睡床，我睡榻。啊，不是圆房吗？怪我没跟你说清楚，所谓的圆房是做戏给别人看，王府逼迫之前，我怕横出意外才出此下策。这场戏你如果不愿意陪我演，我也不怪你。如果我能够顺利的嫁给你，我想圆房还是留在成亲的那一天。你做事情素来比我周到，我一切都听你的安排。其实我也没准备好圆房。
谢谢你肯帮我，天色不早了，早点休息吧。在苏角角的坚持下，他睡在了窗边的暖榻上。林清源躺在床上，嗅着周边女儿家的清香，有点辗转难眠。看了看月光下女孩完美的侧脸，一想到将来她将是陪伴他一生的爱侣，瞬间甜蜜盈满心田。天刚亮，宋池就起来了，或者说他昨夜一晚都没怎么睡好。一想到很快就能将那个女孩子迎进府里，很快就能尝到她的滋味，他就觉得满身都是火在乱窜。在院子里打了一套拳，沐浴过后就忍不住吩咐：江回，你尽早去苏家送礼。属下这就去。这么早，想不到主子如此急色。慢着，准备了多少台聘礼？24台。江回不确定地回道：王府抬个小妾其实非常简单，24台聘礼已经算是很多了。有些人家都是一顶小轿子就把人弄进府来了。他年纪小，再加12台。江回眼珠子差点瞪出来，他就不懂了，苏角角年纪小和增加聘礼有个毛的关系啊？主子的意思没人敢智慧。是。江回骑着高头大马，威风凛凛的带着36台聘礼，浩浩荡荡的一早来到了苏家院门口。苏家门房纳闷的看着江回，满脑袋毛线圈，怎么又来个下聘的呀？江回一听这话不对劲儿，心里咯噔一声，推开门房，强横的迈进了苏家。苏全抡着一根棍子正胡乱挥打，瞧见英气勃发的江回，那个谁，你是干啥的？我是江南王府的。苏角角姑娘呢？你找我姐干嘛？给苏家下聘，迎苏姑娘进王府为妾。那不能够了，让你父母出来。我姐已经嫁人了。什么？不可能。怎么不可能？我姐想干啥，那肯定能办成。什么时候的事？就昨晚。让你姐出来，我亲自问她。那不行，我姐还在洞房呢。洞房？犹如五雷轰顶，江回瞬间腿就软了，脸色煞白。我姐昨晚非急着和小林大夫洞房，要不是我爹娘不许，怎么着我也能偷听一下他俩的动静。小林大夫身子看着那么单薄，也不知道昨晚能不能够让我姐满意呢。这小子后面嘀嘀咕咕什么话，江回已经一个字儿也听不到了。他此刻魂飞魄散，全身都在打颤。完了，咋办啊？东厢房房门吱呀一声打开了，一身水红衣裳的苏角角，江回僵硬地看过去，张嘴还没发出一个字儿，下一秒就瞧见屋里冒出来一道轻逸的身影。怎么不再睡会儿了？苏姑娘，这是怎么回事？哎呀，大人是来喝喜酒的，我和林大夫两情相悦，昨天成婚并且洞房，昨晚实在是折腾得太累了，喜酒还没准备呢。江回的牙齿几乎咬碎，狠狠一跺脚飞奔而去。应该是没事了吧？江回大汗淋漓跑进望云阁，将事情战战兢兢汇报完，就听到书房里噼里啪啦轰隆隆一阵恐怖的碎裂声，紧接着宋池就快步走了出来，一行人快马加鞭来到了苏家。宋池挺拔的身姿走进堂屋，极有气势的坐在主位。陈氏也傻了眼，慌忙扯了丈夫一下，两人慌不迭的跪下。拜见王爷。苏角角呢？外面传来娇滴滴的声音，我在这儿呢。女孩袅袅挪挪的走了过来，手里还牵着一个男人。宋池的呼吸瞬间凝滞。王爷，您怎么有空莅临寒舍了？他是谁？我相公林清源大夫。相公？是的，昨晚我们洞的房。不是答应入王府，不是说很开心入府？王爷记错了吧？我何曾说过那话？我喜欢林大夫，昨晚我们俩成了好事，我已嫁作林家妇，今生都是林家人。说着还抬脸对着林清源咂了个劲。林清源即便是万分紧张，仍旧被他撩得红了脸。咔嚓一声，茶杯被宋池直接捏碎，他噌的一下站起来。好，苏角角，你好得很。说罢拂袖而去，江回赶紧跟上。好半晌，屋里都寂静如鸡。行了，那人走了，这事儿已经算是接过去了。太吓人了，他太吓人了。孩儿，你做得对，绝不能跟着那个阎王，命重要啊！江南王府里，宋池靠在椅子上，闭着眼，太阳穴突突跳得疼，胸中有一团怒火在乱撞，想杀人。一想到那个女人躺在别的男人身下辗转银额，他心中的暴力因子就腾腾的上涨，狭长的凤眸豁然睁开，眸底翻涌着满满的戾气和不甘。他宋池看上的东西还没有得不到的。苏角角在金缕阁正欢快地盘查着账本，可乐一头汗地跑进来。小姐，不好了，姑爷被抓了。姑爷，
一时间苏角角没明白姑爷是个什么。哎呀，就是小林大夫呀，他被抓了。什么？怎么回事啊？说是医馆的药吃死了人，小林大夫全家都被抓进牢里，医馆也都封了。医馆这么些年都没有出过问题，怎么偏偏今天就出了人命了？可乐用手擦了一把汗，而且已经定了罪，明天小林大夫全家都要斩首示众。什么？这罪定的也太快了，判的也太重了吧？就算真的是医死了人，也不至于全家问斩呢。一切都不符合常规，处处透着阴谋的气息，猜都不用猜，都知道是谁在捣鬼。宋池这是来报复了。小姐，您的命怎么这么苦啊？刚刚和姑爷，小姐，您要不要去大理寺探望一下姑爷？现在有用吗？我还是低估了古代皇权专制的能量。小姐，你又说我听不懂的话了。打听一下江南王此刻在何处。可乐陪着苏角角来到总督府。什么人？求见王爷。苏角角站得笔直，今天也没戴面巾。我是苏角角，来见江南王，我就等一炷香，过时不候。反正要死的是别人，又不是我家人，爱死就死。可乐，给我计时。大门里面早就候着的江回听得几乎吐血，哪敢耽误，飞一般的往里面跑。门外面那位天仙如果真的等不及走了，他脑袋保管掉地，别人不知道，他可是心知肚明。王爷等候这位佳人等得多么的焦躁。一炷香过时不候，还真是嚣张啊。他说了，反正死的不是他家人，爱死就死。哦，那就让他进来吧。江回立刻飞奔而出，今天遭了大罪，跑来跑去的几乎跑断腿。美艳惊人的女人坐在总督府外的小马扎上，举着一把太阳伞，旁边还有个丫鬟尽职尽责的给她扇扇子。这画面怎么看怎么怪异。王爷跟前的大红人江回亲自迎出来。苏姑娘，王爷有请。苏角角毫不意外，带着可乐走进了总督府，来到书房外。江回示意女人一个人进去，苏角角也不扭捏，大大方方迈进书房。宋池正坐在书桌前看闲书，他面容俊逸，姿态风流，猛一看像是个温文尔雅的翩翩公子。可谁能想到，如此光风霁月的一个人，竟然为了得到一个女人耍手段，玩阴谋，搞陷害，将公平王法踩在脚下。女人进来后，宋池故意不看她，本想给那女人一点下马威，没想到苏角角根本不在乎，连个礼也不行，直接坐在了旁边的暖榻上。男人的余光在打量她。苏角角给自己倒了杯清火茶，悠哉地喝下去一杯，才算是解了暑气。但料不到这女人今天一来，不仅连点起码的规矩都没有，还这么放肆。不是你求见本王的吗？不是你逼着我来见你的吗？见了本王没有规矩，还口出无状，跪下！任谁在宋池的威压下都能吓得魂飞魄散。苏角角也被唬得心头一跳，可他想到今天来此的目的，为了这场心理的博弈，他不能够露怯，只能硬着头皮撑住了。王爷对女孩子这么凶，是会把她吓跑的，容易助孤生哦。我既然敢来见王爷，就没想跟您绕弯子。明人不说暗话，王爷，只要你能够放了林清源一家，条件您提。林清源罪有应得，本王从不徇私枉法。5万两白银，把苏家和林家的家底凑一凑，大概就这些钱了。本王不缺这点塞牙缝的碎银子。苏角角一头黑线，宋池不会真的为了圆房这事儿恼羞成怒，非要弄死林清源吧？王爷，您到底想要怎样？请明示。不想怎样，秉公执法而已。我信你个鬼！哦，这样啊，看来林清源必死无疑了。那行，等他死了，明后天我就嫁给小陈老板好了。天底下可以成婚的男人多的是。茶杯被宋池摔在地面上，他狭长深邃的凤眸狠狠地盯着苏角角。女孩噙着一抹冷笑，无畏地与他对视着。你尽可以去试试，你嫁给谁，谁就得死。这还有王法吗？在江南，我宋池就是王法。苏角角怔了一下，心底却暗暗松了口气，总算是摸清了眼前这个深不可测的男人最想要的。他一步一步缓缓走向他，停在桌子对面，和他近距离对视。王爷，就算我已经是残花败柳，您也要我？要。苏角角心底暗暗叹息，没想到宋池竟然是个如此偏执的人，事情确实是有点难办了。他本以为宋池是为了钱，为了泄愤，他宁可散尽家财也要救出无辜的林清源，却没想到这男人想要的竟然还是他。那这事儿简单了，我答应入府给您做妾，您放了林清源一家吧。他死了，你照样也要从了我。我如果说我根本不喜欢林清源，
人，你信吗？男人置若罔闻，拿起书挡在脸前，不急不缓地看，一副懒得听他瞎掰扯的架势。我和他根本就没有洞房。宋池的一道目光嗖地看向了他。我昨天来小日子了，根本没法做那事儿。不信你可以找嬷嬷验身。我急着和林清源订婚，假装圆房，其实就是为了气跑你，不想进王府。我发誓，我和林清源真的是清清白白，我也真的不喜欢他，他就是个被我临时拉来的挡箭牌。为何不想嫁给我？苏皎皎眼珠子转了转，此刻是拼演技的关键时刻，能不能够获取宋池的信任，打个翻身仗就在此一举了。王爷有权有势，英俊潇洒，文韬武略，举世无双，哪个女人不爱呢？说实话，这就是实话呀。我也崇拜王爷，钟情王爷，可我胆子小，怕进了王府被人欺负。我出身小门小户的，家里不能够给我当靠山，我怕王妃侧妃欺负我，到时候就没好日子过了。所以我就临时找到林清源陪我演戏。宋池面无表情，手指轻轻捻着，明显对这番说辞持有怀疑。苏皎皎一狠心，绕过桌子走到他身边。王爷，您就信我吧，我心里真的有你。真有我？苏皎皎连连点头，他似乎浅笑了一丝，下一秒秀起白皙的手，有力地箍住了他的腰，将他扯进怀里，摁坐在他的腿上。我不信，证明给我看。他狠狠地吻住了他的嘴唇，再不复之前的蜻蜓点水，似乎是带着怒气，带着惩罚，攻城略地。那么清冷文雅的一个人，没想到这么凶。苏皎皎几乎要窒息了，他才放开了他。真该死，宋池学习能力太强了，之前还是个接吻小白，现在已经是青出于蓝了。宋池眯着眼睛低头观赏着他，似乎还有些意犹未尽。苏皎皎半晌才缓过来那口气，愤恨地捶打了他一下。坏蛋，怎么能这样？宋池眼角一跳，没克制住，低头再次擒住了他的唇。苏皎皎勾着男人的肩膀，看上去像是意乱情迷一般，实际上他心里头门清，亲都亲了，抱也抱了，他下血本付出这么多，应该暂时捋顺了宋池的毛。好容易推开了男人，进了王府，万一我被欺负怎么办？只要你乖，我会护着你，没人能欺负你。以后不管你有多少女人，都保证不让我受气。保证。王爷要是真疼我，还要答应我几个条件。宋池素来霸道惯了，非常讨厌别人在他面前讨价还价，正要拒绝，低头瞟见他被他亲得红肿的嘴唇，心头一软，算了，他跟个小姑娘计较什么？只要不是太过分的，哄哄她高兴得了。你说今天下聘多少台礼啊？36台。不行，我要48台。好，果然是商户之女，特别贪财，贪财就贪财吧，反正她不缺钱。虽然是当妾，你也不能委屈了我，你挑个吉日亲自来接我，让他堂堂王爷迎一个妾，这就有点王爷好不好嘛？温香软玉在怀，宋池喉咙有点干，突然就明白了英雄难过美人关那句话，他这样真心是扛不住啊。好，都允你。还有吗？我还要8台大轿，正房妻子的牌面呢。刚要皱眉，低头看到女孩期待的水眸。行，允了。江回在书房外面等候了许久，一直听不到里面的动静。王爷，军机急件。进来。江回走近，看清里面的状况，惊得差点栽倒，将急件恭敬地放在桌子上。江回低着头，没敢出去。就5天之后吧。这么着急啊？要不3天后？3天后，小日子还没干净呢，不行的呀。江回的冷汗刷刷地往下淌，他怎么就这么没眼力劲儿呢？要处在这里听着两人的虎狼之词，别忘了林清源啊。放了林清源一家，顺便还他清白。是。你给我点银两，我要买首饰买衣裳。宋池从匣子里取出来500两银票，够不够？苏皎皎径直扒拉开匣子，又自动拿出500两，凑够了1000两。我家王爷可真好。江回惊的头压得更低了。好啦，你别忘了按照我的要求迎亲啊，不能含糊。宋池点头应下。女人离开之后，江回半晌没敢吭声，他实在是想象不出来，短短的时间，苏皎皎是如何能和王爷的关系变得那么黏黏糊糊的，而且王爷的心情瞬间就变得很好了。然后江回就听到了惊破天的一桩桩条件。王爷，这完全不符合规制，今后有了王妃肯定会有意见的。江南是我说了算，谁敢智慧？主仆2人坐上马车，可乐虽然不聪明，却对小姐的情绪把控得很准。小姐，小林大夫的事不顺利。顺利，马上就放了他，还他清白。那你不高兴？你小姐我今天美人计都用了，还是难逃当妾的命运啊！那怎么办啊？5天后王府来迎亲，我计划3天后逃离临安城。逃离临安城？小姐，你没说笑吧？我堂堂一个接受高等教育的高知白领，怎么能甘当高墙里的笼中雀？就算我想佛系躺平，那前提也是我能看遍天下美景，有个自由身啊！真嫁进王府，还有什么自由可言？最可气的是，还要我一个研究生去和一群女人争宠，我呸！
这是我跟宋池要来的钱，你藏好了。去了外地生活，多带些钱不犯愁。可乐嘴角抽了抽，王爷估计怎么也想不到，他给小姐的1000两还没焐热乎呢，就成了小姐的逃资了。回到苏家，开始给父母洗脑开会。今天的主题是逃离临安城。万一逃不了，被王爷抓到，咱们会不会都掉脑袋呀？那我就乖乖当王爷的小妾，关在王府里，大门不出二门不迈。将来王爷的王妃、侧妃进了府，任由他们作践我，不是罚跪就是抽脸针扎。万一成了他们的眼中钉，一包毒药毒死我，爹娘连我的尸首都见不着。你们想这样？我家宝贝的角角不能进王府受罪啊！女儿，爹娘都听你的安排。你弟那个小畜生敢造反，咱就不要他了。当天下午，一则劲爆的消息传遍临安城，商户苏家的女儿将要嫁给江南王为贵妾，还是超规制的迎亲标准。一个商户女能给江南王当贵妾，哎呦，这是烧了8辈子的高香了吧？哎，听说呀，苏家那丫头生来就是个狐妹子，要不能把江南王迷得昏了头。为了一个妾破了这么多规矩，未来的王妃还不恨死了她？小姐，这些人怎么能这样乱说？您别生气啊。哼，我才没生气呢，不愧是江南王，一点亏都不吃。这关江南王什么事啊？猜得不错的话，这应该是宋池故意让人传出来的。王爷，他为什么这样做？还能为什么？逼我呗，逼我没有退路，将来只能依靠着他。他不信他转变会这么快。今早林清源一家被放了出来，苏角角和可乐来到了林家，看到床上躺着的气息奄奄的人，眼圈禁不住红了。林清源听到声音，闭目养神的男人缓缓睁开眼睛。角角，是我连累了你，对不起。我没事，你不用太担心，我是大夫，知道自己的身体。角角，等我好起来，我们就成亲。清源，我们斗不过宋池，他是江南王啊，整个江南都是他的。我不怕，他再有权，总不能强抢人妻。角角，我喜欢你，这辈子就认定了你，我们说好了的，一生一世一双人。苏角角有些感动，可现在的情况，林清源那么单纯傻气，只能遭到大祸。苏角角狠狠心，林清源，今天我来就是和你做一个了断的。角角，过去的事你就忘了吧。林清源，我们没有缘分，好女子多的是，我祝你幸福。苏角角转身就走。角角别走，角角。林清源吐出来一口血，昏厥过去。码头重兵把守，宋池正在检查河运工事。一名侍卫凑到江回身边，江回听了他的汇报，轻轻点头，然后走到了宋池身边。宋池洞察力极强，从江回的神色中判断出定是重要的事儿，走到一边。刚才苏姑娘去了林家看望林清源，一句话没说完，宋池英气的眉毛就微微皱起来，显然是不悦了。苏姑娘把林家送去的聘礼都退回去了，还和林清源断绝了关系。宋池俊脸阴沉沉的，没动声色。苏姑娘很冷漠，统共在她屋里说了3、5句话，出来是一脸平静。暂且留她一条命吧。在宋池的眼里，林清源那样的货色还不配成为他的情敌。傍晚，不远处的码头，一辆不起眼的马车停在码头边，一个瘦弱的小厮率先下来马车。小公子，小心点，地滑。可乐心虚的四下张望。小姐，这夜黑风高的，我有点害怕。怕什么？正经买卖。苏角角靠着砸钱，终于用100两银子雇了明天的一艘船。小姐，我觉着那船家看你的眼光不太正经。本公子都能把男人迷住，说明魅力无限。小姐，那男人和男人可怎么耍呀？能快活吗？哟，这男人和男人呢，玩起来一样神魂颠倒的。舌头差点咬断。操！岸边无数侍卫簇拥着一道银白色的身影，负手而立。是王爷！我没瞎。聊得挺野呀。连男人和男人的乐趣都知道，他到底看了多少野书啊？王爷，女孩浅笑着来到宋池跟前。好巧啊，王爷，您怎么来了呀？宋池冷着一张脸，俯瞰着男装的小女子。半夜男装码头还聊断袖，桩桩都让他气恼。你倒说说，男人和男人怎么快活？哎呀，人家就是过过嘴瘾，其实都是道听途说的。大晚上的，你跑到码头做什么？我就是吹风散步，瞎鸡逛逛。不说实话。一摆手，江回立刻跑到船只那边，男人白皙的手指挑起他的下巴。苏角角，让我知道你搞鬼，饶不了你。江回很快就回来了。王爷，苏姑娘订了一艘船，明天出港。宋池的脸瞬间变了颜色。苏角角，你是想逃？可乐心理素质差，已经吓得双腿发抖，几乎站不住。王爷，你听我说。谁给你的自信，敢挑衅本王的底线？
既然不听话，那就受点教训。苏角角的家人和所有仆人贪顾不力，全都杖责20。为了保全众人的屁股，苏角角哪敢迟疑，猛然上前一扑，整个人都扑进了男人的怀里，两手勾住了人家的脖子。王爷，哎呀，别罚嘛，您误会了。女孩的投怀送抱令男人呼吸一滞，身子一僵，却仍旧冷着一张俊脸，毫不退让。苏角角勾着人家的脖子，踮起脚来，将自己的嘴唇贴在他的薄唇上，带声音的巴巴亲了2口。我就是想成亲之前坐一坐船嘛，以前都没有坐过，我没想逃啊，我都和你那样了，都已经是王爷的人了，还逃什么呀？那样是哪样啊？士兵们全都八卦的满头问号。宋池在外人面前素来重规矩，推开他，站好，没点礼仪。哎呀，我不，你冤枉人，你不听人解释，你还要罚我身边的人，你武断，你不讲理。宋池气的绝佳的风度都维持不住了，他何曾遇到过这种又娇气又无赖又黏糊又妩媚的女人呢？宋池一直背在身后的手微微捻了捻，怀里乱蹭的女人又是他一眼看上的，此刻说不心动是假的。在一堆属下跟前和一个女人如此腻歪，脸上还是很挂不住的。他应该一把将女人冷漠的推出1丈远，可嘴里说出来的话却是所有人退后10丈，背过身去。训练有素的侍卫们立刻退出去很远，背转过身去，一边颤抖一边傻眼的可乐被江回提溜着衣领子拽跑了。苏角角心里一凉，我去，不会吧，这男人不会趁着夜黑风高在这里来个野战什么的吧？那他可不就玩完了吗？宋池感觉怀里的女人一僵，低头去看，怎么现在知道怕了？苏角角苦着脸点点头，那还逃不逃了？我根本就没有想过要逃啊，我刚才说了，我真的就只是想坐一下船嘛。从小到大，我爹娘怕我淹了水，一直不让我接近河边，更别提让我坐船了。我真的仅仅想试试坐船啊。两人在岸边紧紧挨着，像是情意绵绵的爱侣。旁边杨柳依依，夜空明月弯弯。苏角角，你逃不掉，我宋池想要的就没有得不到的，即便你逃到天涯海角，我一样能把你抓回来，所以不要白费力气。我又不傻，全天下都找不到王爷这么完美的男人，我为什么要逃啊？再说了，您不是答应我了要宠着我，不让我受欺负，我才不逃呢。我恨不得明天就成了您的人，天天都要和您腻在一起。不说了，再说下去他怕他先吐出来。夜里凉了，回去吧。宋池搂着他的腰身往岸上走。苏角角扯住他的袖子，不会解除了，我家人和仆人是不是不用罚了呀？看你表现。表现你个大头鬼，渣男！王爷啊！江回和可乐等候在马车旁，一起眼睁睁地看着王爷搂着小女人走过来。不知道何时调拨来了王府的华贵马车，宋池扶着苏角角爬上马车，可乐习惯了，也想跟着上去，被江回一爪子拽回去。您干嘛？坐另一辆马车，没点眼力劲儿。可乐扁扁嘴，很怂的没敢再吭声，气嘟嘟去自己带来的那辆马车上去了。王府的马车果然气派，不仅宽敞舒适。苏角角好奇的翻翻这儿，瞧瞧那里，将身边的宋池都忽略了。宋池有点烦，干咳了一声，提醒了女人一下。王爷，您渴不渴？我给您倒杯茶。宋池点点头。苏角角倒了一杯茶，递给宋池。宋池鹰眸闪了闪，却没接。苏角角顿时恍然，臭男人，这是等着他过去献殷勤呢？赶紧端着茶杯送到宋池唇边，男人这才就着他的手喝了一口。他刚把杯子放下，身子就被一把扯到了他的腿上。想他们不被罚。苏角角心底骂了一句妈卖批，抬眼满满的小女儿家的羞涩和深情。王爷，你长得真好看。宋池眯了眯眸子，王爷，我喜欢你，我想要你的眼里只有我。苏角角贴过去亲了他的衣领处，只听到上方的呼吸骤然加重，似乎骂了句妖精，接着就重重地吻住了他的唇。苏角角被他吻得迷迷糊糊，神志飘飞。王爷，苏府到了。宋池好容易放开他的唇，狠狠吸了口气，又闭了闭眼。苏角角暗暗惊讶于他的自制力，同时又觉得这个人太过于恐怖，一个能随时克制欲望的人绝非一般人。去吧，乖乖在家等着入府。我表现的还行吗？一般。一般？你刚才在干啥？想不到男人也是口是心非的。王爷要求也忒高了吧？罚都免了，回去早点睡觉。谢王爷开恩。
苏角角回到家里，苏东阳和陈氏早就等候在堂屋。角角怎么样？我们果然被监视了。今晚的码头一行，他就是一次试探，看看宋池有没有派人盯着他们。结果显而易见。我就说嘛，王爷能是一般人吗？他肯定防着咱们呢。如此一来，咱们想逃走难上加难呐。水路是不用想了，只能放弃。哎呀，角角，那还逃吗？逃，必须逃！我绝不能给人当小妾。都满脸惊慌。爹娘放心吧，我已经有了计划，保证万无一失，一定能顺利逃走。既然你如此坚持，就顺了你的意吧。儿他娘也不知道脖子上的脑袋还能保几天，赶紧的吃点喝点吧，酱鸭、猪肘、烧鹅、烤鸡都上来吧。苏角角嘴角抽了抽，不过他也有点担忧。宋池的为人城府极深，临安城外一辆牛车上坐着一个大爷和老奶奶，牛车来到城外10里处，拿了车钱就返回了。老奶奶环顾四周，发现没人。小全子，你咋知道小爷的乳名？快点汇合，我是你姐。苏全愣愣的看着那位老奶奶，眼珠子都要瞪出来。她亲姐呀，她竟然都没认出来。苏家4口加上可乐，终于聚在了一起。为了不露馅儿，少爷还是乖乖叫我伯伯最好。姐，这就是你所说的什么化妆术？我也要当长辈。你当长辈还想让老子叫你爷？为了不引起注意，从现在开始我们要兵分2路，在扬州码头会合。我爹、小全子、可乐，你们仨走一路，我和我娘一路。等到晚饭过后，城里都宵禁了，宋池才算是忙完。王爷是回王府歇息吗？算了，就在总督府歇了吧。那边怎么样？苏姑娘一整天都没出府，估计是在闺房里忙嫁衣。一想到那个古灵精怪的丫头，宋池的心里就一团热。那阵风吹掉了她的帷帽，她那张绝色倾城的容颜入了他的眼时，当下他就冒上来了一个强烈的欲念，他要她必须睡。他所有的克制力面对她时全都土崩瓦解。他不得不承认，他也是个普通男人，见了喜欢的女子还是克制不住的。还有2天他就要将她迎进王府，他就要成为他的女人。现在心情有些浮躁热切。走，去苏家看看。可是都宵禁了呀。静能静得住本王？寂静的夜里，临安城的街上响起踢踢踏踏的马蹄声。宋池在苏府门前下马，早有人打开了大门。宋池昂首阔步走进去。苏角角居住的东厢房里亮着烛火。苏角角，是我。里面没有动静。不开门我可进去了。里面还是没有回应。宋池微微拧眉，想了一下，一脚踹开了房门。屋里内外2间都燃着烛火，却没有一个人影。苏角角人呢？江回也吓傻了，连忙下令去全府里找人，把苏姑娘找过来。宋池的目光缓缓掠过女孩子闺房里的一个个角落，似乎在回味她的气息。不一会儿，江回惊惧的汇报：王爷，苏姑娘全家都不见了，还有那个丫鬟一起消失了。真是逃了！你个苏小角！江回瑟瑟发抖，他已经很久没见到王爷如此暴怒的表情了。宋池气得脑浆子一抽一抽的疼，心里翻江倒海，心焦意乱，手有点微微发颤。他的笑，他的娇，他的媚，一针针的在脑海里头闪过。他一直在骗他，什么爱他、喜欢他，都是他的谎言。心突然很疼，像是被刀子刮一样。他站在院子里，望着夜空的弯月，深吸了好几口气，才算压下去那股子阴戾之气。封锁码头，调派南湖军3万人向周边州郡搜寻，周边18个州郡的码头全都封锁，严查，活要见人，死要见尸。一连3日，宋池都蹲守在总督府，日夜不息，时刻查验各地的飞鸽传书，一点细节都不错过，只怕漏掉了那个女人的蛛丝马迹。舒先生，您可回来了。总督大人呢？在议政殿。门扇被推开，一道月白色长服的男子款款而入。君兰，许久未见了。哟，你的眼。舒云川看着宋池那双熬红了的眼，再不复以往的清雅潇洒。还有我的君兰兄，这才2月未见，你就如此狼狈，让我对你那个陶妾越发好奇。不会说话就闭嘴。宋君兰，想不到你也有今日。哎呦，我真心忍不住，太好笑了，让我先笑够了。江回，将这只乱吠的书狗插出去。我说君兰啊，你至于吗？不就是个女人，3条腿的找不到，2条腿的女人满大街都是，你何苦这么
么费劲呢？我看上的从未失手过。可是金兰，你此番大动干戈，数万人的兵马出动，已经引起了朝廷的注意，上头本就对你忌惮。朝廷再不满，能奈我何？不是你说的要低调行事吗？为了个女人，难不成你还要坏了大局？此事你别管，无论如何，那女人我必须要抓回来。舒云川没有多说什么，暗暗叹息着走了出去。江回在院子里和舒云川碰头。先生，你也不劝劝王爷，魔怔了不成？要失控啊！苏角角和母亲坐在马车上，已经接受了第5次查验。角角，怎么突然多了这么多官兵啊？总不能是为了抓咱们吧？又一队黑甲骑兵轰隆隆驰过去，不会要打仗了吧？多少年没见过这种阵势了。上次打仗那都是5年前，当时江南各地造反，还是宋池带兵剿了各地的叛军。从此，江南在宋池的统治管理下欣欣向荣，再无纷乱。今天就能到扬州了，等着和爹爹会合，咱们坐船北上，离开宋池的管辖范围，就可以展开新生活了。哎呀，佛祖保佑，但愿一切顺利。进了扬州城，住进了客栈，又被统计了外来人员。还好苏角角来之前做了工作，弄得路引都是假的。怎么你爹爹他们还没到啊？不会出状况了吧？应该不会吧，他们3个应该是最安全的才对。不急，今明天他们就能够赶到。苏东阳那边还真的是出了点状况，他们途经祁县，被士兵查验问话时，苏东阳个没出息的吓得结结巴巴，引起了士兵的注意。按照上头吩咐，有一丝可疑也必须留下画像。总督府的议政殿里堆着一堆快马送回的画像，分别都标注着地名人名。王爷，到饭点了，您还是吃点吧。宋池置若罔闻，伏在案前继续翻阅着每张画像。看到苏东阳那3个人的画像时，宋池停下了动作。王爷，您已经2顿饭没用了，再不吃饭身体就扛不住了。就算有了苏姑娘的消息，只怕您也没精力赶过去了。这话说到了宋池的心里，他叹了口气，开始默默用餐。晚上，苏东阳3人已经是解除了怀疑。多谢多谢。苏东阳上马车时，因为太过惊慌，一脚踩空，直接摔倒在了地上。爹，你没事吧？这男人胆小如鼠，跟个娘们似的。咦，地上那是什么？一个人走过去，从地上捡起来毛茸茸的东西。这是假胡子。2个士兵对视一眼，察觉不对劲儿，撒腿往里面跑，找人汇报去了。哎呀，老爷，你的络腮胡子怎么没了？哎呀，完了！刚才我爹摔倒时肯定是掉了。可乐一惊，和苏东阳大眼瞪小眼，都傻了。苏全还算是机灵，对着车夫大叫道：“跑快点，能跑多快就跑多快。”宋池吃着饭，突然一停，返回一堆画像里面各种翻找，终于翻找出来之前看过的3个男性的画像。他用手遮住鼻子下面，你来看看，这样像谁？像苏老爷。速速传令，让祁县拦截那3人。苏角角，你真够狡猾的，这是分开行动了。立刻展开舆图，顺着祁县的路线向周边思考，然后手指重重的点了点扬州。1刻钟之后，宋池带着无数侍卫登上大船，连夜向扬州驶去。等到他们来到扬州最大的客栈，见到苏角角时，可乐抱着苏角角欲哭无泪。香姐，不，老伴儿，我们差点留在祁县，太悬了。午饭后，苏角角和可乐这一对老头老太太颤颤巍巍来到了扬州码头，那里已经是堆积了不少的人。哎呀，怎么突然就封了码头呢？哎呀，这么多船都不让出港，这日子可咋过呀？我家中老母病重，我急等着坐船回家呢。哎，我读之前能租到船吗？根本不是钱的事儿，是下了军令，周边18个州郡的码头全都封了，也不知道出了什么大事儿。现在这种情况让他想到一个词儿：插翅难飞。我长这么大还是第一次听说所有码头都封的事儿，这到底为啥吗？苏角角瞬间手脚冰凉，有一种强烈的不祥之感。突然多出来的士兵，各地突然的严查，所有码头的封锁，都是从他逃离临安城才开始的。如果这一切都是为了抓到他，他禁不住狠狠地打了个寒战。宋池对他的执念有多么深啊！奶奶的，我走了什么狗屎运啊！碰见个男人还是个脑子这么轴的，真他妈要人命啊！小姐，不，老伴儿，你又说的什么？我又听不懂了。没事儿，你小姐头铁，不怕死的惨。这时候就听到人群中爆发惊叫：“快看，战船，好大好气派的战船啊！”一身深紫色锦服的宋池，气势阴沉，从容不迫地从船上下来。完了，香姐，王爷追来了，我们死定了！
我真是小瞧了古人，想不到这小子的追捕能力这么强。宋池似乎有所察觉，眯着眸子，敏锐地向这边扫视过来，吓得苏角角连忙低头。等到宋池带着官兵离开后，苏角角已经是一身冷汗，手软脚软，又不能被可乐发现，免得他更慌，赶紧回客栈，让他们仨赶紧到码头来。来码头有什么用？又没有船可以出港。宋池既然已经精准地来到了扬州，肯定断定我们就在这里，扬州城肯定会封城，留在客栈，难道等着他挨个的查到头上来吗？那可就真成了砧板上待宰的鱼肉了。那我这就回客栈。可乐一着急，直接忘记自己现在的人设是个老头，跑得飞快。苏角角按压下心头的慌乱，在码头周边胡乱溜达，不看大船，专看那些小船。他相信重赏之下必有勇夫。终于他看到了一个穿着简陋的年轻人，他正躺在一艘不大的小旧船上晒太阳。有笔外财，想不想挣啊？你老别拿我开涮了，码头都封了，哪还有什么外财？500两。你想做什么？趁夜出港。开玩笑啊，偷偷出港，抓住重罚。再大的网也有漏网之鱼，封得再严，照样有法子出港。钱好挣，就看你有没有胆子挣啦。年轻人陷入了纠结之中。半晌，你要去哪儿啊？过了大江就可，只要过江，我再付500两。成，我就舍命拼一把。果然不出苏角角所料，宋池一到扬州城，立刻封闭城门，派人将所有客栈人员都集中在一起，要挨个的严查。还好可乐回去的早，叫着苏东阳3人离开了客栈，直奔码头而来。5个人汇合，缩在船夫的小破屋里。这辈子没过过这么苦的日子，这都吃的啥呀？就不能在酒楼里吃完饭再来吗？快噎死我了！不想吃啊？那就等着被宋池抓住，一人吃一把砍刀。什么意思啊？我们又没犯法。哼，堂堂的江南王被我们小商户放了鸽子，啪啪打脸，面子里子都丢光了。瞧他抓捕我们的阵势，说明将我们恨透了。一旦被他抓住，能有什么好果子吃啊？那肯定是要将咱们抽筋剥皮，这真是老虎头上拉屎，作死啊！陈氏吓得一边颤抖一边用力地啃着干粮，总觉得这是今生最后的一顿饭了。扬州城里草木皆兵，形势格外紧张，所有本地居民一律禁在家中，凡是收留外人不报者，一律按照军法处置。江回拿着名册，王爷，所有客栈都查完了。宋池眯起眸子，一簇簇焦躁的火焰在眼底翻涌。错不了，苏角角他们肯定就在扬州，可为什么找不到呢？苏角角到底去了哪里？搜寻所有流民的场所，不放过城里任何角落。扬州城所有居民家里都要进行严密的搜查，全城居民都要查，人那么多，必须查，加派人手。是。知府大人颤巍巍的献言：王爷，要不您先用晚饭。宋池一句话没说，拔腿走了出去。他不是不累，但是他不能坐下歇着，他唯恐他稍有疏漏，那个女人就消失无踪了。一想到再也找不到她，心底就翻江倒海的刺疼。天黑了，看着扬州城亮起盏盏烛火，宋池阴冷的磨牙：这么能跑，抓到之后定要打断你的双腿。夜晚的江面上，独独只有这么一艘小小的破船。这船这么单薄，不会一个浪头就打翻了吧？你就不能说点吉利的？要是不出逃，此刻我正躺在我那红花梨的雕花大床上，睡得正香呢。唉，说这些还有什么意思？孩儿他娘，日子咋就过得这么落魄了呢？我后悔了，不该听女儿的话，就算嫁给王爷当了妾，也不一定就过得不行。现在可好，弄不好咱们全家都要葬身鱼腹。你个没出息的，就这么点胆子呀？落子不悔，懂不懂？既然听了女儿的话，就别满肚子埋怨。我心疼角角，她想要什么，我都会尽力成全她。我也心疼女儿，还不行让人过过嘴瘾吗？哎呀，别哭了，一个大男人成天泪汪汪的，成什么样子？你嫌弃我了？当初你刚认识我那会儿我就这样，你那时候怎么不嫌弃我？是不是觉得我现在年纪大了，不能满足你了，就开始挑拣我了？闭嘴，还要不要脸了？什么话都敢说。扬州府衙依旧灯火通明，总督不睡觉，知府大人哪儿敢睡呀？只能在府衙里头硬生生的熬着，终于熬不住，在椅子上歪七扭八的睡着了。江回跑了进来：王爷，
所有流民都查完了，没找到。挨个查的吗？我把所有人的脸皮和胡子都扯了一遍，就怕有装扮的。居民家中有结果了吗？基本都查了一遍，没有发现。不对，肯定有疏漏。人不能凭空消失，肯定有疏漏。一个不敢置信的念头快速闪过他的脑子。水路，他们从水路跑了。那怎么可能？码头早就封了。百密终有一疏，扬州码头沿线那么广，总有封不住的地方。立刻出船啊！现在？那丫头极其狡猾，晚一点，我怕她就真的消失了。不容置疑的迈出门，突然眼前一黑。王爷，快来人，叫大夫！知府的府医很快就跑了过来，跪在榻前给脸色苍白的宋池把脉。总共没事吧？大人只是积劳成疾，肝火郁结，又没有好好饮食休息，没大事。快给总督大人开药，开最好的药。这4日来，我们王爷都没有休息过，饭也时常落下，整个人都干熬着，就是铁打的也受不了啊！总督大人拼死拼活要找的这人，到底是何方神圣啊？江回一语不发，心底却已经将苏角角恨得透透的。宋池在梦里回到了他总督府的书房，他坐在案前看书，苏角角媚笑着款款向他走来，他眼瞅着他主动坐在他的腿上。王爷，苏角角，他低哑地唤了一声，伸手用力地抱住了他。苏角角，宋池猛然惊醒，迷蒙了几瞬，立刻清醒过来。我怎么了？王爷晕倒了，大夫说您是太累导致的。王爷，找人固然重要，可也要爱惜身子呀。来，把参汤先喝了。宋池将参汤一口气喝光，接着下榻。王爷，大夫让您好好休息。少废话，传令，即刻船上集合。天色微明，战船先后驶离了扬州码头，北上向大江而去。越过大江就是朝廷管辖的地界，超出了江南王的范畴。那女人肯定想要过江，逃离他的五指山。宋池迎着风站在船头，他手拿外帆进贡的千里眼，向远处探看，终于在视线极限处发现似乎有一个很小的点。西南方，全速前进。王爷，是发现他们了吗？你说等我抓到了他，该怎么罚他？江回被那恐怖的声调瘆得抖了抖，没敢吭声。打断他的腿，或者挑了他手筋脚筋，让他成个废人，是不是今后就不能再跑了？苏角角，你自求多福吧。苏角角醒来时，发现其余人都在酣睡，只有那个摇船的船夫一直在划船。苏角角伸长了脖子向前方望去，江北的景物越来越清晰。马上要过江了，江北不远了。哎呦，我一夜都没歇着，总算要到岸了。你辛苦了，放心，一到江北岸上，我马上给你剩下的500两。挣完你们这笔卖命钱，我后半辈子就只剩下享福了。姑娘，你这么着急忙慌的，非要去江北，到底是为什么呀？有个狗官想把我卖去窑子，我是好人家的女儿，怎么能甘心被他迫害？所以才冒险过江。船夫露出同情的神色，用力摇桨，战船的速度特别快，很快就距离那艘小船不远了。苏角角听到动静，向后一看，该死的宋池，这都能被他追来！船家，划快点，狗官追上来了！船夫回头望了一眼，那3艘恐怖的战船直接吓得他一身冷汗。姑娘，你到底惹着什么人了呀？这哪是追人，这是要打仗的阵势啊！船上的几个人全都惊醒了。哎呦，完了完了完了！我命休矣，明年此时就是我的忌日啊！哇塞，这船太气派了吧！我要是能够坐一坐这船，那该多好啊！姐，不如你跟姐夫服个软，咱们一起坐着大船回去吧。扯淡，哪里有什么姐夫？狗东西啊！建个大船就把你亲姐给卖了，再多话我把你踹进江里喂鱼！苏全吐吐舌头，没敢顶嘴。战船上伫立的男人已经清晰地看到了小船上的情景，他目力极佳，尤其辨认苏角角，是一眼就锁定了，心跳骤然加快。他看上的女人终于要抓到了。苏角角呀，苏角角，苏角角！3艘战船很快就包围了小船。姑娘，咱们没招了，走不了了，你估计要被卖去窑子了。苏角角恨得紧抿着红唇，满脸的不甘心。距离江北不足1000米了呀，就差这么一点点的距离。如果再给他10分钟，他也成功逃到江北了。苏角角，男人缓缓向他伸出一只白皙的手，过来。宋池，我只不过是个不起眼的小妾，你干嘛非要对我紧追不放？放过我好吗？过来。我既然敢逃，就没想过要回去。你难道还不明白吗？之前我一直在骗你，我根本不喜欢你，也不想嫁给你。你堂堂一个江南王，干嘛非要一个心不在你身上的女人呢？我求你放了我！宋池的脸色白得吓人，腿边上的手在微微发抖。他深吸一口气，竭力用平缓的语气说：马上过来。
你当我傻？我逃婚打了你江南王的脸，我回去只有死路一条，我才不会自投罗网。只要你现在迷途知返，我饶你不死。我不稀罕。苏角角，你只顾着你痛快，你想过你的家人吗？再不过来，我让你亲眼看着你的家人万箭穿心。所有士兵整齐划一的举起了弓箭。江南王英明神武，曾说过罪不及家人，希望您能够说到做到。我得罪了您，我自己以死谢罪。别做傻事。苏角角一头跳进了江水里。角角！陈氏哀痛大叫，眼白一翻，昏厥了过去。小姐，小姐，姐姐，姐姐。我的角角啊，她不会游水啊，我的女儿啊！宋池目眦欲裂，心头剧痛，这就要跳水。王爷，您不能跳下去啊！放开！我不放，就算您打死我，我也不能任由您跳江。这时候，对面驶过来2艘大船。什么人？单架战船破击，退后，否则就放箭了！江北巡逻船的士兵纷纷向这边举起弓箭，3艘战船的士兵也将弓箭对准了对方。一时间，战事一触即发。放开！宋池一把推开了江回，毫不犹豫地跃入江水中。王爷，还好是夏天，苏角角跃入江水中时，虽然先被凉的一个机灵，很快就舒展开四肢。在现代，他8岁就学会了游泳，想让老子回去没门儿。现在距离江北只有1000米，对于他来说，游过去简直不要太简单。宋池在江里焦急地四下寻找着。身为曾经上过战场的人，一个3军统帅，第一条就是不能够意气用事，轻易不能亲身涉险。现在他的行为确实是不太明智。我才不是在乎他，我只是不甘心他逃走，就算死，他也只能死在我手里。对，就是这样的。突然，宋池眯起眸子，眼底划过一抹震惊。前面的女人像是一尾灵活的鱼儿，正恣意地在水里游弋。这个小骗子说什么不会游水，他竟然骗了所有人。一股难以遏制的怒气升上来，宋池屏住呼吸，用力划水，一点点接近了那条美人鱼。距离江北越来越近，苏角角的心情越来越好，似乎自由正在向他招手。有人抓住了他的小腿，我靠，姓宋的你他妈！苏角角想也没想，对着男人的胸口就是一记窝心脚，挣开他的手，然后迅速向前面游去。宋池几乎气晕，这女人竟敢踹他，他是有多么讨厌他，多么想逃。他舍命来救他，想不到他却如此没良心。宋池咬紧牙关，奋力游水，一把扯住了苏角角的纤腰。女人恨恨地瞪着他，那束目光充满了憎恨，双脚朝着他乱踢乱蹬，2只爪子更是毫不客气地往他的脸上招呼。宋池心头一凛，一掌劈在女人的后脊，苏角角晕了过去。宋池将娇小的女人搂在怀里，单手划水，冒出江面。看到江南王浮出水面，江回松了口气，双腿一软，宋池抱着苏角角回到战船上，接着就往客舱里头走。苏东阳扑了过去，抱着宋池的靴子哭：角角还活着吗？我女儿没事吧？角角如果死了，我也活不下去了呀。他没事。说完毫不停留，抱着女人走向了里面。行了，别哭了，王爷说角角没事儿，人活着就行啊。咱们被王爷抓住了，肯定没活路了呀，砍头太疼了，不知道王爷能不能给咱们个全尸？吊死也挺痛苦的，能不能吞进我这刺毒酒啊？陈氏满脸无语：爹，啥是凌迟处死啊？我刚才听那个小兵说要给咱们凌迟处死。那个更痛苦啊，太可怕了呀，不如我们先一头撞死得了。很多士兵都轰然大笑起来，江回也想笑，可他死死地憋住了。苏角角醒来时躺在一张床上，可乐趴在桌子上打瞌睡。可乐，小姐，你醒了，口渴吗？苏角角点点头，可乐递过来，苏角角喝下去那杯温水。这是什么地方啊？小姐，这是船上。船？什么船啊？就是王爷追咱们的大船，少爷特别眼馋的战船嘛。
我竟然被他抓回来了，这是他最不想要的结果呀。你跳江后，王爷紧跟着也跳下去了。当时江北的船和咱们这船发生了冲突，互相乱射箭，特别吓人。我们都以为小姐没命了，想不到王爷把你救回来了。嘿，小姐，说真的，王爷对你可真好，救命之恩呐！救他鬼的命啊！要不是他阻拦我早就到了江北了。小姐，你又不会游水。谁说我不会？算了，现在说这些也没意义了。我爹娘他们呢？他们都被关起来了，王爷只让我来伺候你。小姐，老爷都吓哭了。他哪天不哭啊？老爷害怕砍头凌迟处死，他说让您求求王爷，给咱们来个舒服点的死法。死都死了，还管舒不舒服？小姐，我觉着一箭穿心的死法挺适合我的，就疼一下，我想选这个死法。这时候房门打开了，宋池走了进来，可乐吓得赶紧站直了，低头看着脚尖。现在他特别惧怕宋池。宋池冷冷地看着苏角角，刚要张口，就听到苏角角来了一句：“我饿了。”去船上。我这就去。宋池坐在凳子上，一只白皙的手支着额头，微微偏脸，悠悠地看着床上坐着的女人，雪肤红唇，一双湖水一般的眸子，湿润含情，真是又妩媚又妖艳。对着这么一张脸，想要发脾气大吼有点不容易。宋池保持着沉默，苏角角也懒得和他周旋，一个好脸色也没有，也不说话。很快可乐就将晚膳送了过来。苏角角从不亏待自己，就算是明天要砍头，今天也要做个饱死鬼。他直接坐在桌子前，也不搭理宋池，拿起筷子就吃起来。可乐，你吃饭了吗？可乐先瞟了一眼宋池，才点点头。一直被忽略的男人脸色沉了沉。你下去。可乐缩缩脖子，赶紧溜了出去。宋池嗅着女孩身上的女儿香，看着她吃得香甜，不自觉的也有了食欲，默默吃着饭，比平常都吃得多。饭后，苏角角靠在床上，一句话不说。宋池坐在凳子上，手指无声的敲着桌面。你准备想我怎么处置？要杀要剐，来个痛快。害我江南王名誉扫地，抓捕又动用军力，因为你还和江北军发生冲突，这笔账要细算起来，你还得清吗？你不抓我不就好了吗？你苏家满门鞭刑200，曝尸3日，回到临安即刻行刑。苏角角吓得瞪大眼睛，咬紧嘴唇。至于你，会留你一命。我将挑断你手筋脚筋，日夜锁在床榻。苏角角，让你亲眼看着你所有亲人一鞭鞭的抽死，你会不会后悔曾经的逃离？兄台，这也太残忍了吧！面临生死，尊严算个屁！苏角角连忙走到男人身边。王爷，您不就看上我这张脸了吗？如果挑了手筋脚筋，各处都是伤疤，那还算什么美人啊？看来你也想行鞭刑。我不是那个意思啊，哥，不是谦虚，我这张脸也算是百年一遇了吧？你留我个全乎的美人在身边，不比留个残废的强多了？我这脚踝又细又白的，夏天戴个金链子，走起路来步步生莲，多好看呐！至于我这双手嘛，留着还能给你捏捏肩，脱个衣服什么的。再说了，您是一个残废有啥意思呀？太没有挑战性了。王爷您是人中龙凤，应该去做更具有挑战性的事情，比如驯服我们这种不安分的小野猫，是不是更有成就感？本王很忙，没闲情把时间浪费在收服一个女人身上。非要弄残我呀？苏角角突然朝着颈动脉就扎去，那我不如死个痛快的。角角，你能阻我一次自杀，你还能阻得了我100次1000次？手指是真他妈疼啊！接着他将他一把抱起，按坐在床上。来人，传大夫。大夫很快来了，宋池却不让他插手，接过去药粉和纱布，他亲自小心的给女人包扎伤口。苏角角垂眸看着他，至于吗？就食指上半厘米的划伤，包慢点儿，伤口都自动愈合了。大夫离开后，宋池仍旧保持着那个姿势，单膝跪在床边，半晌才调整好呼吸。你若再敢寻死，我就……怎样？宋池紧抿着唇，定定地看着他，一时间没有说话。苏角角心底暗暗松了一口气，对，他刚才就是故意在试探他，看他对他到底是何真实心态。看来他舍不得他死，他连他手指这么个小伤口都这么的大惊小怪，更别提其他的了。既然如此，他也就可以有恃无恐了。雪白的脚丫子踢了踢男人的侧腰，这动作既放肆又有点撒娇的意味。我不是吓唬你哦，如果你非要弄残废我就不活了。宋池的目光扫了扫他娇小的玉足，喉结动了动。你这么不安分，只怕你还会逃。
你堂堂的江南王，富有四海，还怕我一个女人跑了？宋池还真怕。宋池，我向你透一句实话吧，只要你给了我想要的生活，我就不会再跑。男人眯了眯眼，他不喜欢这种被人掌控的感觉。你想啊，同样是房事，你是想睡个木头疙瘩，还是想睡个主动热情的？男人瞳孔猛然一缩，就看到女人一点点的贴过来，呼吸迫近。你给了我想要的生活，我开心了，自然会心甘情愿的服侍你。告诉你哦，我动真格的媚起来，连我自己都害怕。是吗？当然了，请不要对一个看过无数 A 片的美女持有专业性的怀疑。那就试试吧。他顺势压过去，将女人推倒，压制在身下。是什么？试试你服侍本王的时候有多么主动热情，多么媚。等一下，先别急，我还有话说。宋池抓住他的2只手，摁到他的头顶上。如何能不急？要知道，男人起了兴致，哪有不急的？有话待会儿再说。不行啊，咱们还没谈判妥呢。先给了我，你要什么我都依你，还不成吗？那语气要多宠溺有多宠溺。不等苏角角反对，低头捕捉住他的红唇，细细的闻起来。苏角角又气又急，像是跳蚤一样，左扭右扭的，恨不得翻腾起来，盼着最好能够一脚将男人踹下床。不料适得其反。男人好看的眸子眯了眯，似恼火似叹息。角角呀，你可真要人命。那声线说不尽的旖旎荡漾，听得苏角角愣了一下，还没明白他的话，就被男人狠狠吻住。苏角角迷迷糊糊的，脑子里竟然还能恼火的冒出来几个念头：一，丫的不讲武德，谈判还没谈好就先占上便宜了；二，够男人长得文质彬彬的，力气为毛这么大；三，要来就来，能不能轻点？他现在嘴疼胸也疼。砰的一声，房门被人猛然撞开了。宋池身形一顿，谁？抱歉打扰二位雅兴了，不过舒云川的扇子也不摇了，挡住满脸的惊愕。船上来了一大批刺客，还放火烧了船舱，就不知道敲门，太急了。这样不打扰了，你们继续。提醒一句，这船撑不久了，快沉了。舒云川恶趣味的挑眉笑了声，转身走了。苏角角推了他一下，船都要沉了，你还不起来？恶鬼投胎啊！宋池磨磨牙，不舍得看了看女人，有点烦躁。别看他身姿杨柳扶风，袅袅挪挪的，身材很有料。宋池狠狠亲了下他的唇，咬牙站起来。没说错。什么？就是恶鬼，很饿，下次一定吃个饱，让你好好补偿。他一边整理衣服，一边悠悠地瞟了他一眼。苏角角被那一眼看得心头一颤，红着脸麻利地坐起来，赶紧穿好衣服。宋池，我们俩没谈好条件，你不能再对我这样。男人蹲下身子，亲自给他穿上鞋子。好，谈好条件再碰你。苏角角摸了摸自己的胸口，又麻又疼，禁不住皱着脸。你下回能不能温柔点？这是我身上的一块肉，揉狠了容易乳腺增生的。虽然没太懂什么增生，猜着应该是个病。宋池愣了一下，实在没撑住，浅浅笑了。笑什么？跟你说话呢，记住没有？苏角角，你呀你可真是个活宝。别的女子此时应该含羞待妾，你为什么不懂矜持？哼，矜持能当饭吃吗？自己身体自己爱，指望男人自觉，都死800回了。宋池搂着他的腰，带着他走了出去。外面夜色浓郁，他们的大船火焰滔天，还有乒乒乓乓的打斗声。南虎军正和刺客混乱的打斗着。宋池将女人搂紧，护在怀里。死老头，前几日找你还装什么两袖清风和刚正不阿，分明就是个贪得无厌的老东西。张明一杯接一杯，喝下的酒也越来越多，没一会儿眼前的景象就有些模糊了。赵大人，你怎么有2个头啊？赵继国没有理会他，而是直接看向了门外的沈清堂。可以了吗？沈清堂走进屋内，将一根银针扎进了张明的脑袋里。唐丫头，他醉成这个样子，还能问出东西吗？试试就知道了。说着，沈清堂开始审问张明。江太傅收受贿赂，篡改科考成绩一事是怎么回事？江仁海跟东瀛勾结，需要大量的钱财，正巧有人找他篡改成绩，他便收下那人的银子，将试卷上的名字和得分更改了。江仁海一共收了10个人的银子，估计有3000万两白银。沈清堂低头看着盛其涵给他的情报，一字不差呢。他再次拿出一根银针扎进张明的脑袋里。我爹娘他们呢？不能丢下他们不管。宋池用手盖住他的眼。放心，他们已经先一步转移到另一艘船上了。
唯恐残忍的血腥场面吓着了他。做这个动作的时候，他都没料到自己会如此的体贴。等候在甲板上的舒云川，君兰，你终于舍得出来了，美色误国呀，还不快点接过来苏姑娘，抱去另一艘船上。我抱她过去就行。舒云川猛然眯起眼睛，压低声音：王爷，你是不会武功的。话里埋着难言的深意。宋池冷哼一声，抢过暗卫腰间的银蛇鞭，信手一甩，啪的一声，鞭子卷住了旁边大船的木杆。抱紧我。下一秒，搂着女人纵身一跃，飞跃了过去，稳稳落在旁边的大船上。舒云川看着宋池，微微叹了口气。江回跑了过来，看了看舒云川讳莫如深的脸色。舒先生，你怎么了？看着貌似不太高兴的样子啊。没事，我们也过去吧。江回点头，背起舒云川，运用轻功飞跃到对面船上。苏角角终于在这艘船的甲板上看到了家人。娘，你们还好吧？好，都好。你呢？王爷他没为难你吧？没有，我机灵着呢。角角，王爷准备怎么处置咱们？死法确定了吗？好好的干嘛要死啊？放心吧，王爷不会让咱们死的。他刚才试探过了，宋池虽然气恼，却并没有想伤害他。待会儿好好哄哄他，应该也不会伤害他的家人。真的太好了。江回走了过来。苏姑娘，王爷让你去房间伺候他，快点走。伺候？不会是接着刚才没完的继续来吧？你愣着干什么？快点走啊，别让王爷等急了。爹娘，你们放心，一切都有我呢，我会好好哄着王爷，应该不会追究咱们。想得到没？开罪了我们王爷，以为还能善终啊？什么意思啊？王爷说了，要将苏家满门鞭刑抽死，还要曝13天，一个个的都等着吧。哎呦！爹娘，事情还没有确定呢，你们别害怕。少废话，赶紧走。江回，本姑娘可是非常记仇的。是吗？我等着，等你被王爷挑断手筋脚筋，看你还怎么熬。前面宋池正和舒云川站在一起，低声说着什么。苏角角眼睛一亮，小碎步跑了过去。王爷！宋池抬眼，下意识地张开手，抱住了他扑过来的软身子。急什么？万一摔着怎么办？你是不是准备弄死我呀？乱说什么？我肯定是快死了，否则你的手下不会那样欺负我的。谁欺负你了？江回啊，他对我很不客气，还踢我屁股呢，好疼啊！江回一惊，王爷，我没有。你就有，你推我就推我吧，干嘛还踢人啊？你个大男人，力气那么大，就算踢我屁股也是很疼的，特别疼。他越是强调疼，宋池听到耳朵里的偏偏就是碰了他屁股，阴谋缓缓眯起来。王爷明鉴，属下真的只是推了他一下，并没有踢他。哼，不信我就算了，就知道我在你心里没地位。说着又要往里面走，手臂却被宋池一把抓住。江回，跪下。江回愣了一下，无奈的跪下。你可知错？属下。杖责20，下去领罚。是。江回垂着脑袋走了。苏角角挑了挑眉毛，眼底划过得意。满意了？我去房间里等你哈。舒云川一直静观着这一切，摇扇子的速度都慢了下来。这是他第一次看到苏角角的容貌，果然是沉鱼落雁，千娇百媚，偏偏眼神灵动，机灵又活泼，透着股聪明劲儿，还有股天然的仙气，难怪能入得了宋君兰的眼。客舱里，舒云川、宋池两人默默地下着棋。宋池淡淡问：查清楚了吗？如你所料，刺客是江北军的人，不枉我大费周章前来抓个女人。宋君兰可真有你的，现在朝廷那边都知道了，睿智冷静的江南王竟然迷恋上一个女子，并且为了她不惜一切代价带兵勇战船来搜寻。我有软肋，朝廷才能更放心。是啊，并且趁机还摸清楚了江北军的实战实力，你这一招真是一箭3雕。你说朝廷是不是已经相信了我确实沉迷女色了？应该是，毕竟你刚才为了一个女人将自己的亲信江回都给打了。做戏要做足，是真的为了做戏吗？宋池不置可否，抛下一颗棋子。舒郎君，你输了。舒云川心道，论狡诈，他怎么觉着不如宋池呢？苏角角本来是等着宋池的，想要和他谈谈今后两人的关系，连谈判的条条框框都想仔细了。可他等着等着，实在撑不住了，就睡着了。等到宋池回到房间里
里时，就瞧见女孩蜷着身子，睡得小脸绯红。苏角角，烦死了，别吵。宋池自嘲地笑了一下，他从未和别人共寝过，竟然头一次就被人嫌弃了。摸了摸他滑溜溜的小脸，看着他一副小睡猫的可爱模样，实在没忍住，低头亲了亲他的嘴唇，然后将小小软软的一团搂在自己怀里，馨香扑鼻。宋池觉着他今夜应该难眠了，可意外的他竟然很快就睡了过去，且睡得很香。第二天一早，苏角角一睁眼就对上了一双幽深的阴谋，刚要爬起来，却被男人搂着腰扯回去。醒了，睡得好吗？昨晚咱俩一个床睡的？不然呢？你压着我胳膊压了一晚上。听着这语气，怎么有点讨公，还有点幽怨呢？你不会推开我呀？小东西得了便宜还卖乖。宋池握住他的小手，顺着他的中衣往下，苏角角一僵，刚要抽回来，被他死死地按住。打扰本王睡眠都是你的错。我没有。你睡觉太不老实了，像个虫子拱来拱去的。你说这是不是该你负责？负责？你想怎么负责？你说呢？女孩愣了一下，没有她预想中的胆怯，反而落落大方。行，我对你负责。宋池一怔，瞳孔微颤，他坏笑着，像是小猴子爬到男人的身上，跨坐在他的腰间。宋池很抽了一口气，呼吸瞬间都凝滞了。拥有个胆大的女人，还真是处处有惊喜。男人眼底难掩的急色，苏角角尽收眼底。既然他逃不出宋池的手心，逃不开他的占有欲，干脆趁着他还没有得到他，对他还有些新鲜感，把有利于自己的条件都先谈妥。王爷，还记得我说的话吗？只要你给了我想要的生活，我定当尽心服侍你。那你想要什么样的生活呀？你雄霸江南的江南王，正妃侧妃能给我一个商户女？不能。他的权位摆在那里，朝廷又对他虎视眈眈，王妃侧妃的人选直接涉及到朝政的制衡，4品以下的官眷小姐都不配给他当侧妃。对啊，这显而易见的答案我也知道啊，所以我压根儿就没有往这些设想过。那你想要的？我呀，我想做王爷的女朋友。女朋友？那是什么？我做你的女朋友，和你是恋爱关系，我们俩可以亲亲抱抱睡觉觉，你想要的那些都能给你，只不过我不要名分，咱俩互不干扰。那不就是外室？你如果想这样定义的话也可以啊。不行，本王的女人如何能没个名分？而且本王还不至于那般无能，都不能给自己女人一个保障。你还是不懂我，我虽然身份低微，可我立志不给人做妾。本王的贵妾委屈你了？论起来当然没有委屈啊，给王爷做贵妾那也是无数人抢破头都想要的。可是我这个人性子有点和别人不一样，我做了妾就会自卑，一自卑呢就会不开心，一不开心就会茶饭不思，一茶饭不思就会病殃殃，一病殃殃估计也就活不长了。听着他这套歪理，宋池嘴角抽了抽。王爷，你说你费了这么大的劲儿才把我给抓回来，总不想我伺候你没几天就成短命鬼了吧？你可知做了外室，将来你的子嗣都没有名分，都是私生子。哎呀，那是以后的事嘛。再说了，指不定哪天我做外室做腻歪了，会求着你再把我抬进府里呢。其实他压根儿就没想过要给他生孩子，男人都是大猪蹄子，等他过了新鲜劲儿，再多睡上几个女人，估计也就不稀罕他了。宋池似乎在思考，哎呀，王爷，好不好嘛？随你吧。外面有人敲门，苏角角快速抢着叫道：“进来！”江回推门而入，映入眼帘的景象令他大惊失色，一面暗骂着苏角角不要脸，一面慌张地低下头。什么事啊？舒先生请您过去用早膳，船马上就到临安城了。王爷在这里和我一起用早膳，你那个什么舒先生，一个大男人和女人抢什么王爷呀？对了，你去把笔墨纸砚送过来。江回才不会听这个女人的吩咐，站在原地没动弹。苏角角挠了挠宋池的腰，按他的吩咐去办。江回气鼓鼓地出去了。王爷竟然真的听了女人的话，就好气啊！门府一关上，宋池反手压住了女孩的腰。不是说要在上面伺候我？外事协议还没写好呢，王爷未免也太着急了吧？外事协议？他怎么会有这么多奇奇怪怪的花招啊？你让拿来笔墨纸砚，就是为了写劳审子协议啊？呐，口说无凭，立字为据，免得王爷以后不认账。宋池未置可否，暗暗笑了笑，就算签了什么协议，只要他想要反悔，一张纸
纸又能奈他如何呢？很快将回送进来笔墨纸砚，苏角角坐在桌前，一本正经地写起了外事协议。宋池站在他身后，一边嗅着他身上的清香，一边看着他写的内容，越看眉毛挑得越高。这女人还真的是满脑子的算计。整体内容大致有：一、宋池要给苏角角买一套他满意的宅子，房契写他的名，今后分手不得索回；二、男女朋友关系平等，平摊生活费用，宋池每月给生活费2000两；三、两人谈恋爱期间，宋池一旦睡了其他女人，两人关系即刻结束，宋池不得再以任何理由辖制苏角角自由；四、谈恋爱期间两人互不干扰，宋池不得限制苏角角自由。苏角角念了一遍，觉得想要的都写上了，很快签上了自己的名字，还找出来他的印章盖上了章。王爷，没问题的话你就签字盖章吧。苏角角，你认为本王会签这种协议？完全不公平。关键是有一点，他一旦睡了其他女人，两人关系马上结束。他什么意思啊？难不成他这边迎娶王妃，他那边就可以离开他了？整整一个协议，满屏的自由，他是多么想要远离他呀！王爷，您认为哪里不合理？你可以提啊。是不是觉得买个宅子送给我不高兴啊？不是。那是觉得每个月生活费2000两太多了？也不是。那是觉得我交友的自由过分了啊？你放心，我肯定不结交异性，和你谈恋爱期间我保证专一忠贞。不是。那就都没问题了呀。这条我不同意，就算本王睡了其他女人，关系也不能结束。你他妈渣男渣的还挺理直气壮。王爷，我这脸，我这身材，你觉得这世间还有女人能胜过我吗？不是一码事。怎么不是一码事啊？有我在你身边，你还能看上哪个女人啊？本王早晚要成亲。苏角角暗乐，他就盼着他早点成亲，他好获得自由。不过眼下还要给他洗洗脑。哎呀，王爷成亲是成亲，不一定非要去睡王妃啊。王爷，我对自己还是很有自信的，有我这么一个磨人的小妖精缠着你，我觉得王爷应该不会再睡别的女人了。宋池却顺着他的话想得挺远，他的话却有几分道理。就算他迎娶了王妃侧妃，一样可以空置，不需要违背自己的心意，做自己恶心的事儿。苏角角小脸上满是蛊惑和兴奋，将毛笔硬塞到他的手里。王爷签字吧。宋池没再说什么，拿着毛笔龙飞凤舞地写下名字，在苏角角的强烈要求下，还盖了他总督的官印。苏角角心满意足地收了起来。从现在开始，他就有个有钱有势的男朋友。哦耶！放在现代简直就是人生赢家了嘛。再看宋池，眉眼里就多了几分欢喜。亲爱的，回去我就去看房子，看好了告诉你哦。这一幕恰好被进来的舒云川看到，饶是他那么波澜不惊的人，都被闪得脸部扭曲了。这女人娇媚起来，是个男人都扛不住啊，有点怀疑苏角角是不是狐狸精变的。君兰下船了。宋池无声微微点头。王爷，我忘了另外一件非常重要的事情啦。什么？我家人啊，我们俩已经是恋爱关系了，你不能再对我家人那么不客气了，这次不能惩罚他们。好。那我这就去告诉他们这个好消息。说完蹦蹦哒哒就跑了出去。看着他真诚明媚的笑容，宋池的心头也跟着轻快几分。哎，你的小妾怎么了？他刚才说恋爱关系，那是什么？不关你事。我已经不是你最信任的伙伴了吗？苏角角将不惩罚家人的消息告诉爹娘后，哎呀，还是家里好啊，出门太受罪了。爹娘，我已经和王爷谈判好了，今后我就是他的外室了。什么外室？外室啊。宋池将给我买套房子，每个月再给我2000两。哎呦呦，我的角角啊，你晕头了吗？怎么可以给人当外室，还不如当妾呢？哎呦呦呦，我要气死了哟！孩儿他娘，我要不行了，我心口疼，我活不成了。孩儿，你究竟怎么盘算的？爹娘，外室就是我目前想到的最好的选择。我不想困于高墙大院里，不想做妾，只剩下外室这一条路可走了。等到宋池腻了我，和我断绝了关系，我还是苏家的小姐，今后我想怎样就怎样，嫁人也好，单身也罢，总归是我自己说了算的。听上去也不错呀。什么男欢女爱，什么贞洁名分，我都不在乎。宋池又不差，委身于他，还不定谁嫖谁，谁沾光呢。就怕有了孩子。娘，你糊涂了。我既然想要未来的自由身，又如何能够让自己怀孕呢？趁着和江南王谈恋爱的这段时间，我要
借势发展壮大咱们的买卖，多挣钱。有了钱，将来我多养几个面手也行啊。我家角角这么漂亮，挑就要挑英俊健壮本分的面手。刚刚走进院子的宋池恰好听到了苏东阳的这句话。面首，本王倒是不知道自己的外室胆子这般大，想要偷偷养面首。陈氏、苏东阳、可乐全都吓得跪了下来。苏角角心里也是咯噔一下，他和家里人密谋的这些话，如果都让宋池听到，那就完蛋了。不过看他的脸色，应该没有听到全部。王爷，你怎么突然来了？苏角角迎过去，主动牵住了宋池的手，却被宋池冷冷地甩开了。苏东阳，你要给你闺女养面首？说。哎呀，我爹就是说的赌气话吗？我倒不知你苏家如此胆大，给本王的女人养面首，真不想活了。苏东阳几乎吓尿了，哭得上气不接下气。苏角角也急得团团转，硬着头皮瞎编。我爹担心将来您不要我了，我就成了可怜的老姑娘，才赌气说将来真不行就养面首。即便本王不要你了，也不许别人碰。是，就是随口讲讲嘛，没当真。王爷，我爹其实是盼着您这辈子都能够养着我，他是好心，您就别生气了，原谅他这一回吧。以后再敢胡言乱语，定当重罚。这次罚苏东阳吃糠咽菜3日，将会派人盯着他。苏东阳刚刚松口气，想想自己将要吃糠咽菜3天，又哭上了。王爷，你不来找我，我都要去找你呢。我着急去看咱们的房子，想尽快把咱们的小家收拾好了。宋池心头软了软，就算知道他的话没有几分真意，还是被哄得挺舒坦，加上他的软身子贴着他，刚才酸溜溜的怒气渐渐消散。来就是带你去看宅子的，挑了3处，你都去看看。真的？太好了，走，现在我们就去看宅子。宋池被女孩牵着手拉着向外走，3套房子都是在宋池名下的，面积都不小。苏角角看中了距离督府不远的豪宅。小姐，这宅子够土豪的呀，得值不少银子吧？哼，粗略估计要2万两银子。这么贵啊，赚了！宋池办事很有效率，马上从王府调拨过来20几个大丫鬟，还有一堆的管事妈妈。曾经联络过苏角角的张妈妈，也就成了这内宅的主管妈妈。罗管家也是从王府调过来的老人，之前一直在望云阁伺候的。苏角角对罗管家一字一句地交代着，家具要最好的，暖阁里要弄一个精致的贵妃榻，浴房最好和卧房连着，卧房旁边的房间呢，专门给我做衣帽间，我4季的衣裳都要分开放，常年要不断热水，院子里头要建个秋千。暂时就这些，先去办吧。罗管家一头细汗，悄悄地看了眼王爷，都按苏姑娘的要求去办，一切用品都要置办最好的，去我司库直接支银子就行。罗管家心头一跳，已然明白这位苏姑娘地位不一般，再也不敢怠慢，恭敬地应下，立刻去办了。宋池搂住女孩的腰身，可满意了？满意，不过我还没有华丽的首饰呢。给你的48台聘礼都搬过来了，里面有1箱子都是首饰，你去挑。可乐，你快点把那箱子首饰都倒腾出来，回头我挨个的过眼。王爷，女孩子嘛，都喜欢亮晶晶的首饰，以后你要经常送我礼物，我才会更加开心。小东西，你这敛财的本领可不小啊。哪里，这叫恋人间的情趣。他当然是在敛财了，为了以后自由之后加点厚实，但是他肯定不能承认呢。宋池想到刚才苏东阳的话，你爹刚才说的面首是怎么回事？真的就只是过嘴瘾，说着玩的。我爹那个人你也知道，他胆子最小了，一天不哭都难受，这种惊世骇俗的事情他哪里敢想啊？那就是你敢想啊？我也不敢。苏角角晃着男人的袖子哄道，哎呀，我这个人最讲诚信了，王爷按照协定满足了我的条件，我自然也要遵守协定，保证对您忠贞不渝。心里补了一句，暂时的。宋池才不信他的话呢，这个小骗子心里想的和嘴上说的从来都不一样。即便知道他是在敷衍自己，可宋池还是觉得心里舒服一些。说到协议，他心里一动，一把抱起女孩，走，按照协议履行你外室的义务。
说着就大步流星向正屋走去。苏角角直接呆了，他虽然有心理准备，还是有点慌，毕竟一直只有理论，还没有实践。我说王爷，先别急啊，是不是该有个什么仪式感？喝个酒啊什么的。你还没洗澡呢。他抱着他直直走进后宅卧房，竟然脸不红气不喘，体力相当好，将苏角角一把放在床上。宋池接着就急不可耐地扯衣服，慢着，不洗澡绝对不行，关键的部位更是要洗干净，否则容易让女人生病。宋池心道，不愧是苏角角，总是语出惊人。我要偏不呢，要硬来啊，那我可以不配合。女人如果不叫不动，男人的趣味就会丧失多半。你可真是。正要无奈地去洗洗，苏角角一把抓住了他的胳膊。宋池心头一颤，以为这个女人心软了，满怀期待地看着他。王爷，是不是该把这个月的零花钱先支付一下？宋池额角狠狠地跳了跳，从怀里抓出来几张银票，看也不看，随手丢给他。还能少了你的钱吗？苏角角连忙把银票数了数，哇塞，3500两，赚了。王爷真好，爱你哦，快去洗，洗完了佳佳好好伺候伺候你。明知道这个女人的甜言蜜语都没有过心，可他还是沉迷其中，想着别管他有没有真心，人属于他就行了。外面传来江回焦急的声音，王爷，老夫人心急犯了，让你马上回府。宋池眉心微皱，一边整理衣服。这宅子怎么收拾你盯着吧，晚上我再过来。好的，这里交给我吧，你快点回去吧。身为他的外室，他很有炮友的觉悟，人家家里头有事儿，他绝对不会多管闲事。房子给了，钱也给了，他来不来的都无所谓了。宋池前脚刚走，苏角角就乐颠颠地跑出去。可乐，走，咱们出去玩。小姐，你不戴围帽了，要不戴面巾？从今往后，本姑娘都不用这些破玩意儿了。为什么呀？我现在是名花有主了，那位爷还是江南一霸，没人再敢打我的主意了，所以我以后不仅安全了，也自由了。姑婆俩来到了香粉店，把最贵的香脂拿出来。这位姑娘，这可是西域的秘制香脂，涂抹之后肌肤会又细又白，还不油腻。可惜啊，就只有这一盒，除了贵，没有别的缺点。她素来爱美，又极其爱惜自己这一身雪白的皮子，赚钱不就是为了享受吗？她对自己很舍得，吃穿用度都是要最好的。现在傍上了宋池这么一个大财主，她更不会消停了。买了，你们多给我进点货，我以后身上也要涂这个，不怕贵，就怕不够好。好嘞，进了货，给您送去哪儿啊？金玉巷的明月院。这一盒归我了。我当是谁呢？原来是金旅阁的老板苏角角啊！怎么你也用得起这么好的东西了？以前苏角角从来不和他正面冲突，没办法，人家的父亲是大官，他惹不起。可现在他凭什么还忍让他呢？牛芳菲，先来后到，懂不懂？这盒香脂我都付钱买下了，你还抢什么？我就抢你的东西了，你能怎么着？苏角角长得再好看，没头好他也白搭，你配合我争抢吗？姓牛的，你长得那么丑，涂再好的香脂也没用。你大胆！牛芳菲伸手就来打苏角角的脸，被苏角角灵活地躲了过去。哎，算了，送给你了，谁让我长得美呢？不过你用了也是浪费。你等着！牛芳菲跑了出去。完了，小姐，你怎么得罪了这位啊？她可是临安城有名的女霸王啊，她爹特别的护犊子，肯定不会善罢甘休的。哼，我现在也是有靠山的人了，他爹再牛逼，敢惹宋池吗？其实他想借此试探一下宋池容忍他的底线。傍晚，两人回到新宅子明月院，里面已经整理得很是像样，足见这位罗管家的能力。传膳吧，小姐，不等王爷了。我又不是望夫石，啥等什么呢？以后到了饭点，别管王爷来不来，都照常给我上饭。晚饭特别丰盛，都是苏角角点的菜，苏角角让可乐陪着一起吃，就连可乐都喝了一碗燕窝粥呢。吃完饭就去泡澡去了。可乐给他搓着背。小姐，今晚你和王爷，你紧张吗？说不紧张那都是骗人的，可也没有特别紧张。看小说里头写的，我有点怕第一次疼。小说是啥？画本子。哦，哎，没事，不用担心，这一点是我能应付，毕竟看了那么多的片儿，也不是白看的。这时候就听到一阵脚步声，接着男人颀长的身姿出现在旁边。小角，
你怎么进来了？你先出去啊！女孩子难得露出羞窘的神态，看得宋池心情飞扬，偏偏不走，还恶趣味的向前面凑了凑。我的娇娇，难不成你害羞了？要不这样，我陪你一起洗，可好啊？谁要和你一起洗了？你快点出去！看他真的是有点恼怒了，才不舍得转过身去。我去旁边的浴房去洗。苏角角刚刚松口气，男人突然转过脸，洗完就不要穿衣服了，反正都要脱，多余。要你管！等到宋池离开，苏角角抚着心口，突然发现心跳很快。该死的，本来他一点都不紧张的，被宋池这么一闹，竟然开始慌乱起来了。要不小姐就别穿中衣了，裹着浴巾直接去床上吧。胡扯！可是姑爷说的对呀，反正睡觉的时候也要脱，又穿又脱的好麻烦呀。斯可乐，你想挨打是不是？臭男人说的话你也信？他又不是他后院里争宠的女人，才不要那么丢人呢。慢着，你刚才说谁？姑爷？哪来的姑爷？我是人家的外室，他算哪门子的姑爷？哦，王爷。可乐，你要搞清楚，你小姐我走到这一步都是逼不得已，但凡我有一点办法，也不会以色示人。我知道了，我就是看着小姐不像是多么难过，哼，苦中作乐罢了。难不成我还非得天天哭死，或者郁郁寡欢？人嘛，总是要活下去的。等到苏角角绞干了头发，穿上中衣，披散着瀑布一般的长发，走进卧室，宋池已经洗好了，等在屋里。看到他进去，他眸色一深，坐在桌前向他招招手。角角，来。苏角角下意识地咬了咬唇，深呼吸一口，竭力让自己显得很淡定，走过去坐下。可乐，你退下吧。可乐有点担忧地看了一眼自家小姐，无奈地低头退了出去。卧房里只有他们两个人。角角，之前看着你挺大胆的，怎么临上阵了，你竟然也知道怕了？谁怕了？输人不输阵，他怎么说也是一个见多识广的现代人，男女之间的那点子花样，他早就看了很多遍了，就差实战而已。王爷，您还是先关心一下自己吧。有些人外表看着不错，一到了床上就成了蜡枪头。行不行？待会儿你就见分晓吧。苏角角说完这硬气的话，接着就后悔了，他干嘛要激将这个男人呢？王爷，你以前有过女人吗？有没有过都能让你满意。苏角角愣了一下，恍然明白了宋池的话。原来他也是个厨，以前都没有过女人，他心里突然一下就平衡了。大家都是小白，半斤八两，他还有什么好紧张的？啊，原来王爷从来都没有过女人啊，那你刚才的话就有几分吹牛的嫌疑了。你都没试过，怎知你就行？宋池淡淡一笑，没有和他争辩，只不过眼底划过一抹霸道，他会用行动证明一切的。桌子上备好了酒，宋池倒了2杯，递给苏角角1杯。没有八抬大轿，没有十里红妆，那就喝一个交杯酒吧。他白天说的话他听进了心里，苏角角也不扭捏，端起酒杯和宋池的胳膊缠绕在一起。好，崭新生活的第一夜，他做外室的第一天。苏角角一口喝干了杯子里的酒，他唯恐他今晚会抗拒他，特地准备了这酒。况且他第一次喝点酒，落元红石能够减轻一点疼痛。1杯酒下肚，脑袋很快就有点发晕。好事成双，不如再喝1杯。男人搂着她的腰，将她抱在自己的腿上坐着。好角角，不能再喝了，我们还有更重要的事情要做。苏角角有点醉了，觉得眼前的人都在来回的晃。姐姐我见多识广，岛国片子也看过无数，虽然没有实践，可是理论知识妥妥的很足，不要小瞧我了。角角，你醉了。你才醉了，你是谁啊？长得还怪好看呢，小哥哥，小哥。微信2字还没来得及说出口，就被男人抱上了榻。苏角角脸蛋绯红，往宋池的颈弯里头一靠，小爪子往他的腰腹探去。哎呀，小哥哥有没有腹肌呀？来，别害羞，给姐姐摸摸。宋池的脑袋嗡的一声响，仿佛被点燃了大火，压着女孩倒在了床上，衣裳零碎的抛在地毯上。眼前娇媚的景象令男人呼吸尽失，热血翻涌。偏偏女人半眯着醉眼，墨发铺陈，小手还不老实的对着他各种戳戳点点。宋池觉得自己瞬间就失控了，红烛摇曳，暖帐轻颤。可乐候在外面，依稀听到里面断断续续的声音，又是激
惊又是羞。1个时辰后，可乐几乎都要睡着了，里面宋池终于叫了水。宋池抱着昏昏沉沉的女人去浴房清洗干净，返回床上抱紧了她。苏角角的酒劲儿过去了，可能是刚才醉了酒的缘故，落红倒是没太疼，只是浑身都发酸。想不到宋池平时冷傲金贵，在这事儿上却是个非常放浪狂肆的。疼不疼啊？肯定不得劲儿。我准备了御药，涂上就不疼了。说着，他从里面翻出一盒药膏，涂上药之后，果然清清凉凉，酥酥麻麻，不适感很快就消失了。苏角角打了个哈欠，刚要睡觉，旁边的人又不老实了，他推推搡搡了半天，仍没敌过他的力气。宋池，你混蛋！女人反对的声音被淹没在他的吻中。寂静的夜里，卧房的烛火仍旧亮着，已经打瞌睡的可乐惊醒了，江回也一直伺候在外面。他狠狠地瞪了可乐一眼，对着卧房的方向，勾人魂的妖精。里面又叫了2次水，彻底消停时，天色都快明了。一夜叫了3次水，这直接震惊了张妈妈。他们王爷多年来身边连个通房丫鬟都没有。总督府里，舒云川和几个官员干巴巴地等着。舒先生，总督大人是不是有事啊？对啊，以往大人从未迟到过。再等等吧，总督兴许有什么事耽搁了。看了看沙漏，天爷爷，都快午膳时间了，这宋君兰到底怎么回事啊？不来好歹也吱一声啊！总督大人到，见过总督大人。大家不必客气，都坐吧。哟，不对劲儿啊！宋君兰今天的状态和语气都透着古怪。商议完政务，所有人都散去后，议政殿里只剩下了宋池和舒云川。午膳摆上来，两人都吃得很有仪态。宋池貌似想到了什么，低声嗤笑了一声：“宋君兰，你今天不太对劲儿了，你别吓我。说实话，你来晚是不是发生了什么大事？私事？什么私事能让你变得奇奇怪怪的？没什么，就是被女人缠得厉害，耽误了些时辰。”女人？你那个小妾啊！宋君兰，你不要沉迷进去，不要为了一个女人误了大事。放心，我心里有数，不过一个伺候的玩意儿罢了。舒云川似信非信的缓缓点头。苏角角一口气睡到了晌午头，懒洋洋起来，筋骨酥麻。狗男人，没轻没重的，没个够吗？可乐端着银耳汤进来，小姐，你嗓子肯定不舒服吧？先润润嗓子。苏角角喝了几口汤，这才意识到可乐的话是什么意思，无奈的叹了口气。这古代的房子隔音本来就不好，偏偏大户人家干个啥，外面还要有下人等候着。张妈妈含笑走了进来：“苏姑娘，这是大夫人赐给您的滋补汤。”苏角角眉头微微皱起来，她知道这哪是什么滋补汤啊，分明就是避子汤。大夫人考虑周全啊，接过去避子汤一饮而尽。虽然她也不想怀孕，可她讨厌被人掌控的这种感觉。不行，她要想个办法，身体是自己的，她要好好爱护，而她信任的医生也只有那一个。可乐，待会儿咱俩悄悄的去找小林大夫。啊？谁？小姐，万万不可呀！给王爷戴绿帽是要死人的。哎呀，可乐，你想什么呢？我脑子又没进水，怎么会给王爷戴绿帽子呢？那小姐去找小林大夫干什么呀？有些事儿只有他去做，我才放心。小姐，王爷知道了会扒了奴婢的皮的。小姐深得王爷宠爱，就算犯了错，也只会在卧房里罚您。王爷又不舍得对您伤筋动骨，可是奴婢就惨了，王爷肯定会把怒火都发泄到我们下人身上的。小姐，可乐还想多活几年呢，您就别折腾了。晚上我让厨房给你炖个猪肘子。小姐，不行的，挑个肥瘦相间的肘子，把底料放足，用砂锅慢慢的炖它2个时辰，到时候皮香肉烂，浇上汁，再配上一碗米饭。可乐用手背擦了一下嘴巴。可乐是小姐的忠仆，为了小姐万死不辞。苏角角心道，果然对付馋猫必须上硬菜。等到穿戴好，苏角角和可乐走出屋子时，门外的几个大丫鬟全都惊呆了。苏姑娘太美了，恍如天仙下凡。可乐对着张妈妈吩咐：“我们小姐要去金缕阁，麻烦张妈妈安排马车。”好的，老奴这就去安排。主仆2人上了马车。小姐，你发现没？那些丫鬟看到你全都惊呆了，嘴巴都张那么老大。
他们的化妆术简直不忍直视，一个个都把脸涂得惨白，也不看自己的脸型怎样，一律把眉毛画得细细的，腮红涂的位置不对，都像是猴屁股。化妆的最高境界是突出优点，妆面干净通透，眼睛妩媚，唇形性感。没看见有人跟着呀？切，让你看见那还叫什么高手？马车停在金缕阁，两人进了店铺。苏角角有条不紊的快速处理完积压的事情，故意大声说：“可乐，我乏了，要歇个晌，别让人来吵我。”知道了，小姐，我让人守着，不让任何人打扰您休息。苏角角快速披了件单层的披风，和可乐从隐蔽的后门悄悄出去了。很快就到了济世堂的后门，两人快速闪了进去。林清源的妹妹林夏荷正弯着腰晾晒着草药。夏荷，你哥哥人呢？苏姑娘，您怎么来了？我找你哥哥有急事，你能不能把他叫过来？拜托了。林夏荷立刻去了前院。很快，一阵焦急的脚步声传来，苏角角转身，恰好和林清源火热的视线交汇。角角走到近前，林清源一把握住了苏角角的手。角角，你能来，我太开心了。我抽出来自己的手，往后退了一步。我有钥匙。那我们屋里说。两人走进屋里，可乐在外面守着。小林大夫，你身子恢复的怎么样了？为什么叫我小林大夫？叫我清源，我是角角的清源。看样子你恢复的不错。对，我身体没事了，可以带着角角离开这里了。林清源，咱俩不可能了。我现在是宋池的外室。林清源眸底涌着难过，用力的吸着气。为了让他死心，苏角角接着补充了一句：“我已经委身于他，成了他的女人。”角角，我不在乎，我心里只有你，我想要和你朝夕相处，相伴到老。我们斗不过宋池，你如果再和我有瓜葛，他会要了你的命。林清源用力地抱着苏角角，像是拥抱着心爱的珍宝一般，声音温柔又坚定。角角，我不怕死，我也不怕宋池。找到机会，我带着你离开这里，我们北上去宋池找不到的地方。可是林清源深情地看着他，眼如水，脸通红。角角，没有你，我过得如同行尸走肉，我白天晚上都在想念你，这辈子我非你不可。苏角角被他说的脑子都乱了，再和他掰扯下去，天黑了也掰扯不清楚。清源，你先帮我个忙。你尽管说。你帮我配置避孕的药丸，成分要没有副作用，不伤身子的那种。好，我会用最好的药材护好你的身子。角角，你相信我，不会太久，我一定会带你离开这里。宋池和两个下属探讨着加固战船的设计图以及扩大战船容积的方案。立在窗前看景的舒云川，咦，俊兰，我好似看到个熟人。宋池不予理会，继续和人讨论着。像是你那个小妾啊。话音刚落，宋池已经来到了窗前，从楼上向下凝视，只见对面的巷口一道旖旎清丽的身影带着个小丫鬟快速闪进了巷子里。宋池眯起鹰眸，真是苏角角。江一，房间里猛然闪出来一个暗卫。主子，速速去查，跟着苏角角的暗卫，确定他的位置。是。江一瞬间消失。女孩子嘛，贪玩一些是有的，也没必要看得那么紧。哼。宋池冷冷地哼了一声，难辨喜怒，可他背后的手指却用力捻了捻。江一很快回来了。主子，江八江九一直误以为苏姑娘在金缕阁，现在才发现跟丢了。宋池的脸色瞬间黑了下来。哎呀，这条巷子能去哪儿呢？能绕去济世堂。济世堂怎么了？他可不知道这个苏角角过去和济世堂有什么关联。瞧着好友一副被人掘了祖坟的恼怒表情，应该有点猫腻。备马，给本王围了济世堂。舒云川哪能放过看热闹的机会啊？更何况是宋君兰百年不遇的热闹，连忙跟着出去。君兰，等等我。屋里徒留下两个惊呆了的属下，街道上小贩林立，热闹非凡。让开！只见一队侍卫纵马疾驰而过，打头的是英姿勃发的宋池。舒先生，你别抓那么紧，那是我的痒痒肉。舒云川反而抓得更紧了。江回无奈，刚刚消停没几天的济世堂突然被重兵围住，还不去开门？话音未落，宋池已经几步抢上前，一脚踹开了大门，快速迈步走了进去。好吧，我们也进去吧。宋池气势汹汹地杀进了济世堂后院。你们为何强闯民宅？宋池看都不看他一眼，眯着眼睛狠辣地盯着紧闭的房门，垂着的手指一根根攥紧。林清源，出来！官爷找我兄长作和，他在养病。宋池眼底晕着怒火，几步上前，正要抬脚踢开房门，门却先开了。林清源缓缓走了出来，直直看着宋池，毫无畏惧。王爷到我济世堂有何贵干？苏角角呢？王爷跟我要人。哦，对了，她是我的未婚妻。宋池一把抓住林清
清源的衣襟。林清源，你给我记住了，苏角角是我的女人，是本王的。狠狠地丢开他，给我搜！侍卫们像是虎狼一样的冲进了后院各个房间。宋池看着林清源的那张脸，越看越恨。苏角角喜欢这号的，文文雅雅，唇红齿白，如云朵，如修竹。一瞬间，宋池想将林清源的脸给毁掉，或者将他碎尸万段。王爷没有。苏角角人呢？他可来过？我说未曾见过，你信吗？王爷对自己也没有自信吧？得到他的人又如何？你得不到他的心，混娘的！林清源猛烈地咳嗽着，呕出来一大口鲜血，满满的不服气和挑衅。敢觊觎我的女人，本王就送你这碍眼的东西去阎王殿报道吧。林清源眸底一闪，眼前一晃，林夏荷将他整个人挡住。王爷要杀便杀我，我替哥哥抵命。那便都杀了。君兰，算了，杀一个凭你，传出去对你生命也不好。怎么？我宋池的声名留着，是为了让他惦念我的女神吗？那这声名不要也罢。舒云川给江回使了个眼色。王爷，这小子手无缚鸡之力，什么时候杀他都简单。可苏姑娘得知他死在了您手里，只怕……宋池眸子眯了眯，心头有几分刺痛。一个陪睡的玩意儿，他知道了又怎样？苏姑娘又没来这里，许是你误会了她。明知这话就是个心理安慰，宋池却宁可是真。江回瞄了眼主子爷，硬着头皮说：要折磨一个人，没必要非杀了，死罪可免，活罪难逃。王爷，不如狠狠罚林清源，贴近了密语。等他成了个半残废，想什么都没用了。林清源对本王不敬，江回，你对他酌情处罚。江回领悟，遵命。宋池丢下大刀，转身就走。君兰，何苦这么生气？俗话说捉奸捉双，你那小妾又没在这儿。宋池阴狠地瞪了他一眼，吓得舒云川立刻闭紧了嘴巴。林清源对王爷大不敬，罚跪3天。啊，跪3天，那哥哥的腿就废了，指不定命都保不住啊！官爷，求官爷开恩啊！我哥哥伤病未愈，这般惩罚下去，他会没命的。一下满脸关我何事的冷漠表情，两个侍卫摁着林清源跪在了院子里。求官爷开恩啊，请从轻处罚。夏荷，别求他们，我受罚便是。哥哥，你这身子真的承受不住啊！舒云川去而复返，看了看跪着的病娇男人，想救你兄长，不如去求苏角角。江回震惊地看着舒云川，他为何要帮林家兄妹啊？林夏荷撒腿就向外跑。夏荷，回来，你别去。他不想苏角角为了自己在宋池的跟前低三下四，委曲求全。侍卫将林清源摁回去，不让他乱动。林清源看着妹妹消失的背影，无奈地叹了口气。江回跟着舒云川走出记事堂。舒先生，你刚才为什么提醒林家？我只是不想看着某人太失控，以免影响大局。江回没听懂，可他不想承认自己笨。他俩早日一拍两散不更好？舒先生，您不骑马了？在下还想多活几日。刚才颠的他肚子里的心肝肺都错了位置，他宁可腿着走回总督府。苏角角带着可乐从后门离开记事堂。只要离小林大夫远一点，我这心跳就能正常点儿。哎，小姐，您来这里干什么呀？我想再买个铺面。这么大牌面的铺子可贵着呢。这铺面多少钱转？小孩子勿要取闹，出门左转就是你们小姑娘家喜欢的脂粉铺子。嗨，别瞧不起人呐，我们小姐可是金旅阁的老板。就算是金旅阁的老板，也不一定能买得起这楼面，这可不是小数目。这么大的铺面，要价肯定不能低。想买这楼又拿得出钱的人一样也不多。我既然敢问，就说明拿得起钱。你确定要错过一个罕见的买家？既然姑娘诚心问，我便透个底价，1万两白银，这是主家要的底价，不能还价。小姐，走走走，太宰人。既然是买卖，肯定不能是一口价。你这楼确实不错，我看中了，那我也诚心的给你个价，你觉得合适就卖。请讲。3000两。你说给多少？3000两白银，全款，立刻付。你拿我寻开心玩呢？3000两，你就是把钱砸我脸上，我也不能卖。你再考虑考虑。考虑个屁！再啰嗦一句，我就打你出去。没见过这样还价的，简直就是侮辱人嘛！哼，你有那个胆子吗？有何不敢？你天王老子吗？不好意思，我恰好是你惹不起的那一种。我男人是江南王宋池。宋池由暗卫带着寻到此处时，恰好听到了这句话。我男人是这几个字，怎么就他娘的那么动听呢？宋池停在门外，扬手让所有人都不要出声。
小娘子，你吹牛皮也看看天。你要是江南王的女人，那我还是江南王的老子呢。谁不知道咱们江南王不近女色，至今还未娶妻，身边连个母的都没有。你这楼虽然盖了3层，可年数已久，想要继续用，必须要翻新。你这楼的位置有点偏僻，并不在商业繁华地段。你要1万2白银，分明就是狮子大开口。3千2白银虽然不算多，可也算是公道的价格。你如此恶劣态度，分明是想从中牟利。即便你说的都对，我偏要卖1万两，你能拿我如何？对付你这种贪得无厌的人，也只能以恶制恶。我让江南王给我主持公道。你这是以权压人，江南王会为了你做这种事？本王还就以权压人了。杜角角转脸看去，只见宋池阔步迈入。草民叩见王爷。宋池也不理他。不是在金缕阁，怎么跑到这里来了？想买这家楼面，说着走过去。世人漫天要价，人家好不开心啊！王爷，你给我撑腰。宋池垂着眼睫，沉沉地审视着女孩，面上神色未变，毫无所动，心里却翻江倒海。他是否跟姓林的也这样撒过娇啊？他喜欢林清源，为何还能对自己如此自然的虚与委蛇？自己在他心里可有一分地位。王爷，要这铺子做什么？想着开个娱乐城。娱乐城那是什么？哎呀，你放心，一定是正经的买卖。王爷，我就舍得出3000两，不管啊，你必须要帮我盘下来这里。一直跪着的管事听着王爷和那个小美人你来我往的亲密对话，惊得冷汗涔涔。给你3000两，立刻把地契房契都签了。草民领命。哎，这个小娘子可真是厉害，怎么就估算的这么准？卖家就要3000两，他这一趟算是白玩了，一文没赚。此人冒犯本王尊严，拖出去，杖责30。苏角角满意了，一把抱住宋池的腰。王爷，你真好。宋池心头一热，却仍旧绷着脸，没笑，也没有回搂他。这点反常，苏角角敏锐地察觉到了，料想和自己偷溜出金缕阁有关。既然他没问，他就不说。他想冷着他，殊不知他心里头正盼着呢。王爷，我还要去金缕阁，就不打扰你了。说着，女孩干脆利索地向外走。宋池快步跟上去，一把扯住了他的手腕，将他拽进自己的怀里。以后不许再去见林清源。我一直没见他呀。有一种无法掌控的焦虑感袭上心头。宋池低头狠狠地吻住他，用力碾磨了许久。心里不许有他，否则我会杀了他。我继承了你的人，心里就只有你。明知道他的话有多么敷衍，他还是被电得脊柱发麻，将女人紧紧地锁在怀里，低头狂热地吻住了她的唇，吻她的颈。可乐羞红了脸，背过身子去。许久，宋池亲自抱着苏角角送上马背，他再跃上马，抱她在怀里，两人共骑一马，慢悠悠地溜达着。赶过来的江回眼珠子几乎掉出来。王爷难道不追究这个私会野男人的女人了吗？怎么两人又黏糊在一起了？王爷，宋池冷冷地瞪了江回一眼，明显不想让他提有关于林清源的话。江回撅着嘴推到一边，高头大马溜达到金缕阁时，门口聚集了很多人。咦，好像有人找茬哎，快放我下去，我去看看怎么回事。宋池抱他下马，女人提着裙子冲进了人群里。金缕阁的衣服洗了1次就变形了，更过分的是，衣服里竟然藏着针，本小姐差点破相。狗屁金缕阁，你料差做工粗，以后再也不来买了。我可算是明白什么叫做丑人多作怪了。苏角角，你金缕阁做买卖不成器，我这就把你告到府衙去。有我在，你今后别想再开店。看着牛芳菲又跳又叫的跳蚤样，苏角角暗暗挂上了黑线。苏角角，你笑什么呀？你家衣服出了问题，你长得就算比天仙都漂亮，去了府衙一样受罚。牛小姐，你说衣服里头藏着针，那针呢？这不是大家伙儿都看看，这么长这么粗的针藏在衣服里，这不是要取人性命吗？本小姐差点被扎得死过去。周围一片哗然。苏角角，你还有什么话说？走吧，去府衙等着吃官司吧。人群外的宋池面无表情地看着这一切。小丫头遇到了难题，他等着他来求他，帮他的条件他也想好了，就让他晚上煮东西伺候他，按照图册上羞人的姿势，非让他来上一遍。胡乱这么一想，心头就火气大涨。牛小姐，虽然你身为知府大人的千金，可你诬陷好人也是一样要吃官司的。人证物证俱在，你还想抵赖啊？店长，把做工名册拿来。店长应了声，很快抱着几本账册送来。牛小姐，你这件衣裳是哪天找哪位女师傅给你裁剪的？牛芳菲愣了一下，对着她的丫鬟用力的挤眼睛。半月前赵静裁剪的。苏角角翻看名册，按照时间找到赵静。那一天，牛府果然来定制了一条秋裙。牛芳菲露出得意的笑容，是藏青色雪花缎。
嗨呀，牛小姐，你这衣裳颜色对不上啊，我们店给你做的是藏青色，你却拿来了一件鹅黄色。苏角角，做个破衣裳，你至于还要系上颜色吗？不好意思啊，这是本店的工作规范。我不管，这真就是从你家衣服里面藏着的，我去府衙告你，你别想脱罪。宋池脸色冷峻，不满地哼了哼。牛胜那个家伙，平时精明强干的，怎么生出来的闺女那么不顶用啊？可乐，把牛芳菲留下来的衣裳和针头收起来，送去知府衙门。为什么呀？他不告我，我却要告他。可是小姐，他爹是知府大人啊，你要去知府大人跟前告他的亲闺女。哦，怎么不行啊？行是行，就是有那个必要吗？苏角角眸光闪了闪，当然很有必要了。他要抓住这次机会，努力给宋池增添麻烦，说不定宋池一个不耐烦就将他给甩了呢。一门心思在赚钱上的苏角角立刻跑去金旅阁的楼上，麻利地写下来很多装修事项。他刚买下来的3层楼要好好开发。姐，小全子，你怎么来了？咱娘让你回家一趟。三娘家里出事了？你快去，让你姐姐回家一趟，就说有大事儿。姐，当时咱娘就是这样说的。你就没听见是什么事儿？没有。哎，他这个弟弟哟，一天到晚的就知道玩，一点心眼子都没有。走吧，回家一趟，看看有什么事儿。对了，咱爹哭了吗？肯定哭了呀，可为什么哭我就不晓得了。苏角角也无法判断家里的事情严重不严重。一个人坐上马车，很快就回到了苏家。爹娘，到底怎么了？家里来客人了。客人谁啊？还没看清屋里的人是谁呢。快关门，别让人瞧见了。可乐赶紧关上门。苏角角一头黑线，就他爹刚才那一嗓门，宋池派来的暗卫肯定都听见了。真是此地无银300两。待看清了屋里坐着的人，夏荷，你怎么来了？是不是你哥哥出事了？你们瞧，我生的闺女就是聪慧，一猜就猜到了。苏姑娘，求你救救我哥哥。哎，你这丫头，我们之间你用得着这样吗？有什么话坐下来说。你哥哥到底怎么了？你刚走，王爷就堵上门来了，是问你有没有去过。我哥哥惹怒了王爷，王爷罚我哥在院子里跪3天。可怜我哥哥，上次的伤还没痊愈，要真连着跪3天，不说腿废了，那条命都不定能保住。你别急，你哥哥我就定了，你哥哥都是因为我才遭了罪，就算是拼上我这条命，也一定要保住他。你先回去，我自会去想办法。林夏荷感激的点头，也不停留，走了出去。唉，说起来，小林大夫真是个不错的孩子，要不是王爷，哎呀，你和小林大夫已经成了好事了。世事无常呀。娘，我走了，有事就去金玉巷的明月院找我。你这去哪里？还能去哪儿？总督府找宋池。哎呀，你个傻孩子，这时候你怎么敢去找王爷呢？林清源是他罚的，不找他怎么救林清源啊？你为了个别的男人去找王爷，不是等着王爷恼恨你吗？王爷那么凶，一气之下打杀了你，可怎么办？我不让你去，我不能眼睁睁看着自己闺女去送死。爹，林清源本来就是我招惹来的，如果不是我，他也不会遭受这些灾祸。我不能坐视不理。你这孩子怎么就不能顺着王爷呢？咱一家老小的命可都攥在人家手里呢。苏角角懒得多说，径直走了出去。苏角角再次被侍卫拦住，舒云川正好走过来。哟，这不是咱们王爷的爱妾吗？舒先生是吧？你好像弄错了一件事，我不是宋池的妾，我是他的外室。舒云川眉头一跳，这女人不一般，敢把外室说得如此理直气壮的人很少见呢。行了，还不给苏姑娘放行，以后记住了，这位可要恭敬着点，那可是咱们王爷的心肝肉。苏角角懒得搭理舒云川的冷嘲热讽，急匆匆踏进了总督府。他早点见到宋池，林清源就能少跪一会儿。闹几场是不是就能掰了？苏角角记性很好，按照上次来总督府的路线，他很快就找到了议政殿。香回正守在门口，王爷是不是在里面？在。哎，你不能进。苏角角走进议政殿里间时，临安知府牛胜正在和宋池议事。宋池抬眸看到是苏角角，心头一热，他这是来叫他一起回去夫妻双双把家还吗？方才还严肃冷硬的面容禁不住就柔和了几分。角角来了。苏角角懒得伪装了，冷着脸说：王爷，我找你有事说。牛胜震惊不已，能堂而皇之走进总督府，还能和王爷如此语气说话的人，绝对不是一般人。你先去里面吃点点心，我和牛大人还有点事没说完。我的事有点急。苏角角，什么事也要有个先来后到。王爷，明日我再向您继续汇报也成。我衙里还有事儿，就先告退了。说着赶紧溜了。苏角角和宋池冷冷对视着，气氛越发紧张。宋池烦躁地捏了捏眉心，他极少对他冷着脸。他妈的擅长识时务，趋利避害。你的急事到底是什么？平白无故的
你为什么要罚林清源？怪不得急成这样，原来是为了他。林清源不像你习武，他身子底子本来就薄，上次在牢里挨了打，至今还没有痊愈。你今天再罚他，能要了他的命。就算本王砍了他的头，谁又能说个不字？你这叫不讲理，你这样是欺人，为官不仁。他一把捏住了苏角角的脖子。苏角角，是不是我太给你脸了？纵容的你不知道自己几斤几两，敢对着本朝的江南王大呼小叫。苏角角瞬间有点呼吸困难，明知道他不会真杀了自己，可还是有点惴惴不安，脑子里瞬间划过无数个对策。活着被你这样欺负，倒不如死了痛快。你杀了我好了。你真以为我不敢杀你？没人能威胁得了本王。现在你就弄死我！苏角角不退反进，闭上眼睛，几颗晶莹的泪珠滑落下来。男人的手缓缓用力，还带着几分微不可察的颤抖。活到26岁以来，还没有谁能够经常气得他心疼肝疼到处疼。他真想狠狠心，就此将他弄死得了，省得自己成天被气。苏角角干脆开始闭息，很快身子像是面条一样的软了下去。宋池下意识的拖抱住了他，赶紧去试探他的鼻息。他没怎么用力气啊。苏角角，喘气，给我喘气，敢给我死你试试。扶着他的胸口给他顺气。苏角角为了逼真，憋气憋的差点真的死过去，悠悠吸了口气，缓缓睁开眼。别急，慢慢喘气，我根本就没使劲，你气性怎就这么大？你要掐死我！那还不是你气的，我也就是吓唬吓唬你。别哭了，哭的嗓子不舒服。我慢慢说，怎么？我脖子疼。宋池心头一颤，看到他脖子上赫然一圈紫痕，顿时有些心疼自责。他真心没用什么力气啊，怎么就这么的严重啊？他哪里知道，苏角角这身皮子格外的娇嫩，本就雪白，稍微一用力就能够留下痕迹。想道歉又拉不下脸来，主要是也没有那个习惯。他少年成名，官运亨通，年纪轻轻就独揽大权，何曾对人低头道歉过？以后你别再拿狠话气我了。怪我吗？还不是怪你小心眼子。宋池咬着牙根，竟然无言以对。林清源又没有犯错，好好的，你罚他做什么？还真是关心他，怎么心里还惦记他呀？为了他，你对我不是鼻子不是眼的。我都是你的人了，我还惦记他做什么？原来我也不喜欢他，现在有你这么优秀的男人在身边，我哪还会多看他一眼啊？你就是多疑啊！宋池垂下眼睫，没有吭声。他才不信他的话呢。他一个普通的大夫，因为我被抓去了牢里，打了个半死，我本来就对他愧疚不已，现在可好，你又接着罚他，这让我对他的愧疚更增几分。唉，本来我都已经把他那个人忘了，经你这么一出，反而总是让我想起他了。不许你再想他。他要是因为我遭受了无妄之灾，被罚成了个残废，或者丢了性命，那我真的就要想他一辈子了。毕竟愧疚也算是想嘛。苏角角，你又气我是吧？过去的事就让他过去吧，你何必在意一个不起眼的外人呢？还因此伤了我们俩之间的感情，你就放了他吧，别罚了。外人，他们俩的感情。宋池心头一动，本王朝令夕改的面子哪儿找啊？不甘心。苏角角暗暗骂了句狗逼男人，人家这里都疼，你给揉揉嘛。宋池犹如被电流击中，低头狠狠地捉住了他的唇，房间里的温度瞬间就升高了。舒云川摇着扇子乐滋滋地走了过来，问门口的江回，里面是不是吵起来了？那女人敢跟王爷叫板，真把自己当棵葱了。是不是提前叫来御医？那么娇弱的小娘子有个3长2短的，也怪可惜的。哼，一个外室没有王妃的命，还妄想摆王妃的谱，我还是进去劝劝吧，出了人命就不好了。说着推门而入，本以为会看到女人跪在地上挨罚的悲壮景象，不料却差点自戳双目。宋君兰纳斯正抱着人家在他腿上正吻的昏天黑地，这嘴狗粮喂的是猝不及防啊！咔吧一声，舒云川的扇子掉在地上。宋池听到动静，停下动作。谁让你进来的？我以为出去。打扰。舒云川快速躲出去。怎么人死了？想多了，没死，重伤啊，屁事儿没有。江回一愣，舒先生竟然说了脏话，这是被气成什么样了？江回马上躬身进去。属下在。偷眼瞄了上手一眼，发现苏角角那个女人挨着王爷坐在暖榻上，正就着王爷的手被他喂水喝。麻蛋二字在嘴边无声划过。去记事堂传令，免除林清源的责罚。
是。立刻，马上去。江回偷偷翻了个白眼儿。现在就去传令，你别理他，把水喝完。江回从议政殿里出来，和舒云川对视一眼。得，白折腾一场。姓林的不罚了，连和王爷顶嘴的女人也没事，貌似两个人还更腻歪了。哎，轻敌了，轻敌了。那女人法力不低。江回速度去记事堂传达了命令，接着撤走了所有的侍卫。林夏荷扶着哥哥站起来：“哥，你没事吧？”夏荷，准备药炉，我要做药丸。且说牛胜回到知府衙门，接到了一个奇怪的诉状，竟然是状告他亲闺女的。再一看状告人的名字，顿时觉得非常眼熟。苏巧巧，啥时候听到过来着？等他想到这个名字是谁后，即刻赶回了府宅。爹，你回来了。你给我跪下！爹，您这是怎么了？狗胆包天了你啊！惹谁不好，非惹那个苏巧巧。苏巧巧怎么了？一个商户女，我踩死她就跟踩死蚂蚁一样简单。糊涂无知，人家踩死你跟踩死蚂蚁一样，你可知他是谁呀？金旅阁老板，他是江南王的相好。牛芳菲惊讶地瞪圆了眼珠子。宋池晚饭后来的明月院，进屋时苏角角正在写画画。写什么呢？王爷回来了，这是我娱乐城的装修方案，明天就开始动工收拾。宋池贴在女人身后，高大的身影像是将她拢在怀里，贴着她的脸去看纸上内容，越看越诧异，知道她聪明，没想到如此聪明。都是你想的。王爷，我想让罗管家帮忙选工匠，行不行啊？可以。宋池洗漱完之后，本想看看书，可一看到烛光中女人娇艳的姿容，就禁不住心浮气躁，一个字儿也看不下去了。走到梳妆台前，我给你梳头发。行，你轻点啊，别拽断我的头发。宋池轻柔地给她的墨发梳着，没梳几下，就从后面吻住了人家的天鹅颈。可乐吃饱喝足，抹着嘴巴来到小姐的卧房外，就看到几个守夜的大丫鬟全都面色羞红。仔细一听，小姐那娇气的声调断断续续，似嗔似气，真要命。难怪王爷痴迷如此，他要是个男人也得疯啊。许久后，里面叫了水，本以为就此消停了，不料御房那边又传来了可疑的水流声，更让人脸红心跳。行了，都别守在这儿了，都撤远点儿。反正一时半会儿也不会结束的。夜深沉，终于一切归于平静。苏角角像是春睡海棠，早就陷入了梦中。宋池搂着她，因为热血还没有平复，睁着俩眼还没睡，还在回味无穷。想不到男女之事竟能够如此美妙世古，却又禁不住升上来几分遗憾。如果他心里有她，该多好。第二天，苏角角睁开眼时，宋池还没离开，见他像是没骨头一样，半闭着眼睛，由着可乐给他穿衣服，就觉得好笑。来，陪我一起用早膳。张妈妈这个时候进来了，端着一碗黑乎乎的药汁。苏姑娘该喝滋补汤了。这是什么啊？大夫人赐的滋补汤。苏角一口喝干，这是避子汤。宋池脸色不太好看。等到张妈妈退下后，你别怪大嫂，她也是为你考虑。王妃入府前，你一旦有孕，确实是个麻烦。我知道的，就是这药太苦了。看到苏角角这个乖顺的态度，宋池的心里有点堵，也不知道为什么犯堵。吃完早饭，带着可乐直接来了新买的楼面，监督着工匠们开工干活。罗管家也没闲着，明月院的一个大丫鬟找了来。苏姑娘，表姑娘找来了。谁啊？王府的表姑娘，一直跟着老夫人。跟她说我没空见她。可是，哎，不见，听不懂人话吗？问了还问。柳晴儿走过来时，劈头听到如此干脆冷硬的拒绝的话，直接愣住了。是小嫂子吗？监工苏角角听到身后一道温婉的声音，转身去看。你是？我是柳晴儿，是宋池的表妹。小嫂子，你在忙呢？错了，我不是你小嫂子，请叫我苏姑娘。柳晴儿的笑容差点碎裂，她唤一声小嫂子是给足了她面子，没想到这个外室竟然还不领情。我从姨母那里听说了苏姑娘，今天特地来拜会一番。谢了，可我觉得没有这个必要，我又不是宋池的什么正经关系，用不着认识他的那些亲戚。柳晴儿一愣，可乐和罗管家都凑过来请示。小姐，今天统共付出去定金和材料费3200两。柳晴儿耳朵竖起来，这么大的数字，去金旅阁账上支取。苏姑娘，这是所有工匠的名册，您过目。既然交给了罗管家，所有安排就由你来做主，我不会插手各种细节。不过如果后期一旦出现任何纰漏，那我就直接找你问责。老奴明白了，绝不敢掉以轻心呐。王爷的这位外室虽然年纪小小，却是个
精明强干的忙活了半上午。苏角角准备去个凉快舒适的地方歇一歇，生命在于享受啊。苏角角带着伺候的丫鬟摇摇摆摆地进了个包间，一边让丫鬟给他扇扇子，一边大咧咧地吩咐：最好的花茶，最贵的点心，通通给我上来。他可不能委屈了自己，床上也是一样，绝不能委屈自己。昨晚他就指挥着宋池一会儿这样一会儿那样，轻重缓急的都由着他来，伺候的他舒舒坦坦。认真说起来，从炮友的角度上来评价，宋池还是非常不错的，体力耐力都好得惊人，身材还很养眼，激烈的时候那腹肌要命的性感。如果他和他细水长流，正常的谈恋爱，他指不定真能爱上他。可惜啊，他一出场就是个强取豪夺的霸王，仗着权势锁住他，他现在对他也只剩下敷衍了。苏姑娘，你怎么还没走啊？苏姑娘，我和你一见如故，想和你成为好姐妹。打住，你别绕圈子，有什么话直接说。我最近忙装修，心累。柳晴儿坐在对面，脸上带着羞涩，犹豫了好久。我父母早逝，跟着姨母在王府生活有10年了，和表哥可以说是青梅竹马。柳姑娘现在多大了？20了。哇塞，你都20了，还没把宋池拿下，你这青梅竹马不行啊。我没有那种奢望，我凡事都听姨母的。被人直接戳中了心事，柳晴儿既羞愤又丢脸。你就直说，你来找我到底是为了什么？柳晴儿想到自己的一把年纪，终于红着脸为难的张口。表哥以前一直拒绝纳妾，身边连个女人也没有，可现今他有了你，应该就不会再拒绝纳妾了。哦，你是说原来宋池不知道女人的好滋味，现在破了戒知道了，应该就会广泛接纳各种女人了，是这个意思吧？苏姑娘，你能让表哥破这个例，肯定有你的绝招，我不敢有什么奢望，只求能伺候表哥。一旦事成了，今后我定当感谢苏姑娘，还请苏姑娘指点一二。咦，这事儿有点意思哈，他正愁其他女人从哪里来呢，这不柳晴儿就送上门来了。柳姑娘，想让我帮你也可以啊，只不过我又不是观世音菩萨，总不能平白做好事吧？你放心，我一定会重谢苏姑娘。有多重？我一定会在姨母跟前进言，保证给苏姑娘一个贵妾的身份。苏角角被气得连连咳嗽，那是他好不容易才丢掉的大累赘。我发誓一定说到做到。我不想当什么贵妾啊！侧妃，你是不够格的。你有多少钱啊？有点提几钱，不算多。1000两有没有啊？人家僵着脸摇摇头。500两总有吧？凑在一起应该是有的。切，真穷。不过帮人不能白帮，否则有愧于商人的原则，没多有少吧。那行，你给我500两，我帮你创造机会，和宋池共处卧房。至于成不成，那就要看你自己的造化了。多谢苏姑娘，你真是个大好人。尽快付钱哦。我下午就让人送来银子。痛快。那择日不如撞日，就今天晚上吧。你晚饭前来我住的明月院。柳晴儿怔了下，没想到苏角角是个如此雷厉风行的人，一时间惊得傻在了那里。喂，别傻呀，今晚需要你鼓足勇气，勇往直前，冲！宋池那个家伙体能极好，万一他不乐意，你要做好霸王硬上弓的准备。哦，对了，你最好是弄个什么春药之类的，我可以帮你提前下给宋池吃。苏角角浮想联翩，到时候吃了春药的宋池和热情似火的柳晴儿滚在一起，他再来个捉奸在床。到时候他就能够将外事协议拍在宋池的脸上，很牛逼的甩下一句老娘自由了。柳晴儿离开茶馆时微微拧着眉头，虽然苏角角全心全力要帮他，可他总觉得这位外事哪里奇奇怪怪的。苏角角从茶馆出去，可乐正好支了银子过来。小姐遇着好事了，笑得这么开心。正经，哎呀，白赚了500两，心情无限好啊。啥？哪来的500两啊？如果事情顺利，指不定我们马上就能够回苏家住了。可乐一头雾水，白赚500两和回苏家住有什么必然的联系吗？搞不懂。午饭后，总督府里，宋池和舒云川难得休息一会儿，在书房里各执一隅。听说你那个小妾在装修楼面，抛头露面的，你也不管管。你挺关注我的女人啊，大哥，咱俩谈话的关注点不在一个地方，好不？王爷的女人要守规矩，要顾及你的脸面，她成天在外面跑，保不定就和林清源、马清源的搅和在一起。我房里的事不需要你指手
手画脚，心底却有点讪讪。他要是能够管得了苏角角，他早就管了。逼急了他来个鱼死网破，他哪里去找女人睡呀？搅屎棍舒云川没有成功搅事儿，有点失望。莫名的，他就觉得苏角角这个女人将来会成为宋君兰的绊脚石。再次端起书的宋池，一个字儿也看不下去了。一想到苏角角的风姿，就禁不住心猿意马。昨晚真他娘的美滋滋啊！想看他笑，想看他哭，想死在他那里。江回，属下在。他干嘛呢？江八刚才来说，苏姑娘刚用过了午膳，还在监督楼面的装修。天这么热，让下人们去盯着不就成了？去给他送个井水冰的西瓜，嘱咐他别中暑了。属下这就去办。仅仅陪睡的玩意儿，你这么上心？宋君兰，你知道不知道自己辛苦不易啊？下午，牛芳菲找了来，苏角角，咱俩和平相处吧。我爹说了，我惹不起你，只能和你做朋友啊。你欧什么欧啊？以为我乐意来服软啊？要不是你，我爹说了，让我请你吃饭赔礼。你爹还说什么了？爹保女？你说我什么？爹保女？不是吗？一口一个你爹说了，你没点自己的主见啊？依着我的主见，我先把你打趴下，然后扯光你的头发，看你还傲什么傲？别光说不练，你来啊！仗着好看就轻视人啊！我非打得你！拳头晃了晃，没敢砸下去。哎呀，苏角角，你真讨厌！长成这副狐媚样就够欺负人了，骗你找个靠山，还是1等1的，气人！这让别人可怎么活呀？哎呀，气死我了！牛芳菲气得跑走了，苏角角没忍住，扑哧一声笑起来。牛知府的这个闺女啊，挺有意思的。晚饭前，苏角角回到明月院，柳晴儿已经是等候多时。来了，这是我找来的春药，别怕，机会是给有准备的人的。男人都是一个德性，到嘴的肉哪有不吃的？到时候你放心大胆的扑倒他，别害羞，热情主动些。苏姑娘，一旦事成，今后你就是我最好的姐妹了，今生我都会全心全意对你的。那倒真不必了，你以后把我当成陌生人，咱们再也不见是最好了。柳晴儿不懂了，苏角角对着可乐吩咐，你管好内院里的几个大丫鬟，找个理由把他们派远一点。中仆可乐用力点头，还有你待会儿给柳姑娘打扮一下，喷点我平常用的香露，让她先暂时藏在衣帽间。小姐，你想做什么呀？给王爷送个暖床的女人，我是不是很贤惠呀？小姐，三思啊！王爷那个暴脾气不是闹着玩的，惹急了王爷，我怕我的脑袋会离家出走的。就没有不吃食的狗？这个说法好像是有点不太文雅。换个好听点的，这世上就没有不偷腥的猫。宋池也是人啊，是个血气方刚的男人，新鲜的美女送到嘴边了，我就不信他不吃。哨是他做的，雷池是他跃的，和我有什么相干呢？可是王爷又不傻，前后一想就知道我们是受害者，要有受害者的委屈感。去一边去办事，一边找找委屈的感觉。打发了可乐，柳姑娘怎么了？发什么呆呢？快点好好洗个澡，回头我让我那个丫鬟给你捯饬一下，保证让你美美的香香的，男人一见啊，保证就会疯狂的那种。多谢苏姑娘。等到柳晴儿洗干净，换上苏角角找来的中医，又让可乐给她梳了个好看的发髻，又围着她全身上下喷了好多的香露。苏角角又亲自上手给她化了个玉女妆。